广播电视、报纸、杂志及新媒体的中文全媒体传播集团，以专业态度缔造传媒行业影响力，以全媒体思维整合纸媒、电台、杂志、新媒体等传播平台，全力为新西兰中国与世界之间架起一座沟通的桥梁。新西兰全媒体一站式推广，唯有新中传媒。大家好，欢迎您锁定收看 Panda TV 37，我是主持人 Ian。大家好，我是小娇。Panda TV 37，新西兰最具活力的中英双语电视频道，全新的专业设备和演播间，全天候为您送上最精彩纷呈的多样节目。自制节目包罗万象，资讯全方位，新闻零距离，深入解读时事要闻，诙谐探讨社会百态。玩体育、看房事、尝美食、读人生，更有 CCTV、湖南卫视、浙江卫视、江苏卫视等节目转播，聊综艺、看热剧、品故事、知天气。Panda TV 37，您不可或缺的生活伴侣。新西兰中文广播电台 FM 90.6，24小时青春调频，唯一中国国际广播电台 CRI 授权节目转播。新西兰中文广播电台 FM 90.6，新西兰最具创新精神、最具娱乐互动的温暖声音，唯一与报纸、杂志、电视、新媒体互动。906朝闻天下，每天早上7点至10点，最及时、最精准。906的朋友圈，每天下午4点到7点伴您回家，最热点、最幽默。APP 全球收听 NZFM 906，一起来吧！新西兰首家全国发行的中文报纸《中文时代》登上飞机机舱了。新中传媒重磅打造，发行直击全纽，新西兰唯一与电台和网络互动的中文报纸，视觉与听觉从此交融互动。青春化、互动强、原创比重高，中文时代前所未有的媒体创新。中文时代开创新西兰中文媒体新时代。长白云的故乡在云之端，有一本杂志 Kiwi Style， 助您了解新西兰的风土人情，融入 Kiwi 本地生活，资讯、趣闻、生活指南、风尚动向，一本为所有新西兰华人设计的最有质感的杂志。无论您是新老移民还是学生游客，一本杂志在手，新西兰生活无忧。本地发行更是海南航空、天津航空指定的唯一机舱杂志。Kiwi Style， 让你爱不释手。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 Panda TV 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每周三早上9点，熊猫电视台 TV 37和 FM 90.6同步播出，敬请关注。新中传媒，新西兰唯一涵盖广播电视、报纸、杂志及新媒体的中文全媒体传播集团，以专业态度缔造传媒行业影响力，以全媒体思维整合纸媒、电台、杂志、新媒体等传播平台，全力为新西兰中国与世界之间架起一座沟通的桥梁。新西兰全媒体一站式推广，唯有新中传媒。大家好，欢迎您锁定收看 Panda TV 37，我是主持人 Ian。大家好，我是小娇。Panda TV 37，新西兰最具活力的中英双语电视频道，全新的专业设备和演播间，全天候为您送上最精彩纷呈的多样节目。自制节目包罗万象，资讯全方位，新闻零距离，深入解读时事要闻，诙谐探讨社会百态。玩体育、看房事、尝美食、读人生，更有 CCTV、湖南卫视、浙江卫视、江苏卫视等节目转播，聊综艺、看热剧、品故事、知天气。
潘达 TV 37，您不可或缺的生活伴侣。新西兰中文广播电台 FM 90.6，24小时青春调频，唯一中国国际广播电台 CRI 授权节目转播。新西兰中文广播电台 FM 90.6，新西兰最具创新精神、最具娱乐互动的温暖声音，唯一与报纸、杂志、电视、新媒体互动。906朝闻天下，每天早上7点至10点，最及时、最精准。906的朋友圈，每天下午4点到7点伴您回家，最热点、最幽默。APP 全球收听 NZFM 906，一起来吧！新西兰首家全国发行的中文报纸《中文时代》登上飞机机舱了。新中传媒重磅打造，发行直击全纽，新西兰唯一与电台和网络互动的中文报纸，视觉与听觉从此交融互动。青春化、互动强、原创比重高。中文时代，前所未有的媒体创新。中文时代，开创新西兰中文媒体新时代。长白云的故乡在云之端，有一本杂志《Kiwi Style》，助您了解新西兰的风土人情，融入 Kiwi 本地生活，资讯、趣闻、生活指南、风尚动向，一本为所有新西兰华人设计的最有质感的杂志。无论您是新老移民还是学生游客，一本杂志在手，新西兰生活无忧。本地发行更是海南航空、天津航空指定的唯一机舱杂志。Kiwi Style 让你爱不释手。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潘大 TV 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每周三早上9点，熊猫电视台 TV 37和 FM 90.6同步播出，敬请关注。新中传媒，新西兰唯一涵盖广播电视、报纸、杂志及新媒体的中文全媒体传播集团，以专业态度缔造传媒行业影响力，以全媒体思维整合纸媒、电台、杂志。不说狗屎，如果被投诉可是要被罚款的。再说了，这也是公民的基本素养啊！记得关爱环境，照顾他人，遛狗一定要当个好的铲屎官。新中传媒，新西兰唯一涵盖广播电视、报纸、杂志及新媒体的中文全媒体传播集团，以专业态度缔造传媒行业影响力，以全媒体思维整合纸媒、电台、杂志、新媒体等传播平台，全力为新西兰、中国与世界之间架起一座沟通的桥梁。新西兰全媒体一站式推广，唯有新中传媒。大家好，欢迎关注这时段的整点新闻，我是志鹏。今天是2019年11月27日，星期三，农历11月初2。首先来关注新西兰新闻。国家党向黑帮宣战，用精英警察部队打击并消灭他们。11月26号下午，国家党发布的一份法律与秩序讨论文件中表示，这一想法是他们承诺打击黑帮的一部分。其他建议包括禁止在公共场所佩戴黑帮的徽章、标志，使假释条件更加严格，以阻止罪犯重返帮派，以及更严厉的刑罚。该文件同时向国家党支持者咨询，那些被发现犯有帮派相关罪行的人是否应该被剥夺假释的权利。在奥克兰发布该文件时，国家党党魁 Simon Bridges 说，在工党和优先党联合政府执政期间，帮派成员数量增加了26%。
国家党提议效仿澳大利亚的猛禽突击队，建立一支精英警察队伍，以打击并消灭帮派。拟议中的警察部门将以猛禽突击队为榜样。该队伍自2019年以来一直在澳大利亚的新南威尔士州执行任务。政府最后通牒，未更换问题气囊无法通过 WOLF。新西兰政府周二发布通知，所有未更换、未维修问题高填气囊的车辆都无法通过明年的 WOLF 车检，提醒车主留意自己的车辆是否安装了问题高填气囊，是否在召回名单内。据悉，目前新西兰有 1.2 万个该品牌的安全气囊还未维修或更换，存在安全隐患。从明年起，这些车辆将无法通过 WOLF 车检。商业和消费者事务部长称，新西兰 96% 的汽车已经更换了问题气囊， 85% 的进口二手车也已经完成和更换了维修。2018年4月，新西兰政府宣布，由于存在安全隐患，政府强制召回安装了高填阿尔法型安全气囊的新车和二手车。从明年开始，新西兰交通局将对未更换问题气囊的车辆进行标记，这些车辆在维修前将被视为不适合上路。再来关注国际方面的消息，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吊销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当地时间25日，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表示，将吊销优步，也就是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Uber 表示将对这一决定提起上诉，上诉期间该公司可以继续营业。伦敦交通管理局在声明中说，伦敦交通局已发现该公司的一系列故障，包括几起危及乘客及其安全的违规事件。他们表示，尽管 Uber 解决了一些问题，但不相信类似的问题未来不会再次发生。消息公布以后 ，Uber 的股价盘前大跌 5.62%， 报收27.9美元。伦敦交通管理局此前曾2次暂停了 Uber 的牌照。在2017年9月 ，Uber 在伦敦的首个为期5年的运营牌照到期。伦敦交通局表示 ，Uber 不是一家合适的公司，理由包括乘客安全不达标。经过上诉 ，Uber 获得了为期15个月的临时牌照。第二次是在今年9月 ，Uber 在伦敦提出的正式私营出租运营牌照申请再次遭拒，只获准延长了2个月。白宫副幕僚长将离职，已为美国政府工作近30年。据美国国会山报报道，白宫25日表示，白宫副幕僚长丹尼尔·沃尔什将会离职。据悉，沃尔什负责为美国政府计划国外旅行，并就白宫助手们对政府资源的使用作出决定。据《华盛顿邮报》报道，沃尔什是为数不多的自特朗普就职以来就一直任职的白宫现任官员，他已担任政府雇员将近30年。白宫官员称，他们已经从现任白宫工作人员中确定了沃尔什的替代者。以上就是这一时段整点新闻的全部内容，是由志鹏为您编辑和播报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以及收音机前的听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播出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到了星期三，一周当中最当不当正不正的一天呢？今天过完了，我们就可以快要去拥抱周末了啊！是。那么目前看起来呢，外边天气非常非常的晴好，可以说是很多的地方，我估计会有一点点阳光刺眼的状态啊，所以大家呢还是要戴好墨镜，擦好防晒霜再出门的。而且呢，这个好天气暂时目前来看还是会持续一段的时间。对，这一周的气温其实相对来说也挺高的，所以我估计啊，大家现在感觉起码感觉应该是不错的。据报道是说明天可能会有一点点小阵雨，但是一下就过了。这会儿夏天果然不凉，对，稍微下一点雨，其实还是挺舒服的啊。但是到了最热的那段时间，如果你下一小会儿雨，然后又会觉得
太阳晚上再出来就觉得有点像蒸笼似的那种感觉。但是据说下一周又会有一股新的类似于像这种风暴是来到新西兰，接下来一周可能呢这一周晴啊，也晴的差不多了，下一周估计可能要下一周雨，而且是那种雷电交加的下一周。据说啊，现在也不知道，那这个东西我们海岛国家指不定来了之后会不会绕到哪儿去，谁知道呢？所以这个周先享受吧，能享受的先把阳光享受好了。等到下一周，可能我们又要在屋里面猫一周了啊。但是气温不会再降了，因为毕竟这个月份已经到了，对，就差不多就只会升不会再降了。是月份到了，它不升还干啥？哎，这倒也是啊，就是忽然间我怎么说了个这么至理的名言？好嘞，对不对？我们今天当然也给大家带来了很多新闻的内容，而且今天的我们说的这个可以说是新闻也不少，所以说我们还是快速的在这个时间段啊，先跟大家来浏览有哪一些主要的新闻内容是您不想错过的。是的，过了周二是周三，今天的新闻不一般呢。我们先来看看啊，首先在国际方面呢，跟大家聊一聊。前两天我们也提到了布隆伯格，是吧？个人财富，对，个人财富比特朗普还多了17倍。就不想了，是吧？这个事儿咱们，但是呢，之前有表示说他已经花了3000多万美元啊，就花在什么呢？一周的这个新闻的推广上，电视啊，包括一些这种广告的投送上，然后当时他还没有宣布是不是确认参选。但是紧接着，你看钱都花了不参，当时咱们也说肯定是要参选，对。那么最近呢是正式宣布啊，要参加2020年美国总统的这个角逐，而且呢还放话出来说，我知道如何击败特朗普。这一次是算他在宣布了说要参选之后第一次公开露面了，所以我们就来看一看他到底说如何打败特朗普，看他的这个招灵不灵啊？一会儿我们会跟大家来分享。没错。那么在新西兰方面呢，昨天其实是一个宣战的日子啊，不仅仅是布隆伯格跟特朗普宣战，我们也看到新西兰的国家党和这边的黑帮或者叫帮派组织开始正式宣战了。是昨天的这个公共法律和治安政策讨论文件，当然我们说的是国家党的啊，在昨天公布。我们一会儿来看看针对黑帮，国家党推出了哪一些政策，而这些政策又是否能够让我们的治安变得更好呢？是，咱们先把话题放在这儿啊，至于说能不能，咱们一会儿做一个讨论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这段时间其实这个话题一直也讨论的比较热烈。我觉得这件事儿你可以参与讨论。对，就是现在在咱们新西兰本地啊，说约1/3的中学生都尝试过吸电子烟。那我知道这个电子烟在很多的，比如说便利店什么的都有销售的，但是我没想到说中学生1/3都尝试过吸，哪怕他不是长期的，就是试过，我觉得这个比例也很高。对呀，所以现在呢，很多的校长都在联名表示说很担忧，并且呢，也是就是类似于像敦促政府赶紧把相关的一些政策出台，该做什么做什么，否则这个电子烟虽然说不像我们说真的吸烟成瘾度那么高，但是对于青少年也不是一种好的事情。你想3个孩子当中，如果我们仨是中学生，这3个人当中就有1个在吸电子烟，你想这个很可怕的一个比例啊。所以一会儿我们会跟大家来聊到对，而且是说底线越高，或者说家庭条件越好的人越吸电子烟。在中学生当中，所以这件事情还是值得去关注一下的啊。我们一会儿会来说到。那么除此之外呢，当然我们昨天没有讲到的这条新闻，我一定要跟大家分享，因为它太具有代表性，是来提醒所有的房东房客，就是呢造成2.5万刀损失的这样的一栋房子，最后仲裁庭只判房客赔给房东50块钱。这个很有借鉴意义，是吧？中间差了500倍。对，而且这中间呢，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如果你在提前的做一些，比如说在合同的签订上或者一些这种条件的限制上，如果做足了，对吧？到时候我们会在国内新闻的部分跟大家详细来说一说啊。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咱们的通讯部长啊，非常骄傲的宣布，现在新西兰已经80%人都通上宽带了，我们的这个目标也已经完成了啊，80%人，咱们算的，咱按600万算吧，480万人都已经。我们连500万都没有，咋来的600万的？好吧，600万是什么时候？今年说圣诞节的时候，今年能达到500万。500万，对啊，今年圣诞节能达到500万，那就是400万。400万人用上宽带。我们大家家里面或者公司有用到宽带吗？你家有没有宽带？对啊，家里面是都装的宽带呀。我没有啊。那你是属于那2成？所以我就是属于那2成的呀。导播有没有？家里有没有宽带？
好吧，我使是属于那劲点头。哎，它这个比例差不多，反正我是没有的那一批。现在基本上咱们就今天早上来说，咱们现在能达到66%的宽带的开通率了。对对，是我们人数比较少，但是我家就没有，我就跟这个宽带啊，哇塞，那我们家的故事也是，我曾经跟大家讲过，那也是死磕了很久，最后没有磕下来。你知道我现在家里用的是什么吗？你都不敢想象，我现在家里用的是那种 rural band， 就是给那个奥克兰的很偏远的地区，或者是说你要比如说出去野营那种随身带的 4G 的网。就是有点类似于那种移动插电，就像 4G 一样嘛，但是它虽然叫 WiFi， 但就是不是 WiFi， 并不是插到任何的互联网，没有接入到这种什么类似光纤呀，所以就是其实就是 4G 啊。我现在家里面就是用的这个，然后1个月多少 G， 等到那条线拉到我家，就人家就说了，不知道哪一年嘛，所以就等吧。它的问题就出在这儿，因为我们的那个房子算是就是后来不是改了那个，就类似于像分区啊，或者是你划分房子面积的那个规定嘛，然后等于说我的房东就把他的房子呢后半部又盖了个新房子分割了一下，但是他没分割，就等于说他是在后边盖了一个，所以我们的title 或者说我们其实是跟前面在一起的，所以在这个网络的那个公司 Chorus 就觉得那就只能有一条线，你们这个网络只能连一条线，所以不存在第二条线，你要连也行，连呢我就得在路上挖沟，然后再给你接一条线，然后这个工程那就浩大了，那就指不定是什么时候的事儿了，所以我房东当时就没想到，就这么点事儿，不就拉条线拉到我们房子就能接上了吗？是不行的。所以最终就是我们没有办法有，我们现在只能买那个，你知道吗？天哪，这个真的是有一点，所以我不过这件事情倒是让我知道了，原来有这么个东西。如果你要比如说去到比较偏远一点的地方，只要它有 4G， 你就可以买这个，就可以用 WiFi 了，不用连线。那还蛮方便的。但是价格也不是很 nice 呀，不是很亲民。一会儿私底下我问一问啊。好了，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啊，也是快到7点15分了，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也是包含在这80%以内的，还是像我一样。现在连网都没有的这个族群的，这个80%到底好不好？我们一会儿也来说一说啊。是，那时间关系，我们稍事休息一下，在一段广告回来之后呢，今天的朝闻天下带给大家更多精彩内容。在新西兰安居乐业，一个朋友般的律师将是您的生活必备。瑞启诗律师事务所为您提供24小时咨询服务，用专业的态度提供量身定做的法律服务。电话0958011083，瑞启诗律师事务所，您生活的可靠朋友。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推陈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Fraser Road Greenland。平安旅程，新西兰华人的一站式旅游服务团队，提供特价机票、定制旅游、度假套餐、旅游包车，1周7天，每天12小时，竭诚为您服务。详情咨询，请立即拨打2823939，2823939。玉山出新品了，最新推出的 Ushi 乳酸菌饮料，完全不含脂肪，还能易促进肠道健康，喝起来酸酸甜甜，让您一整天都有好心情。还有 Ushi 水蜜桃味冰红茶和 Ushi 芦荟饮品，大颗的芦荟果粒，好好嚼，让您根本停不下来。这个夏天，快来尝尝我们全新的 Ushi 家族吧！玉山之 Food， 你我之福。公司地址43A Lady Ruby Drive East Tamaki， 联系电话0927235519，0927235516。富家安橱柜专业打造厨房、卫浴、衣柜产品，设计精美、实用、大方。富家安橱柜用心守护您在家的每一个角落。电话09265299，2652969。双子留学移民政府持牌，学生签证、工作签证、移民申请、父母团聚、各类疑难签证，双子一站式解决。联系电话09377801，3778801。你好 ，Lisa， come look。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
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366，0962303366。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这里有新闻资讯和您最关注的时事热点，这里有家长里短和您身边的人生百态。新闻不止一面，生活所以精彩。朝闻天下，新视野，新感觉。朝闻天下 On Air。早上的7点18分，我们一起来关心一下奥克兰主要高速公路目前的路况信息。我估计啊，现在是已经处于快要往好转的状态走了，因为应该是不出，我印象当中应该是下周吧，差不多结束之后就应该学生假期要开始了，就大家考试陆陆续续都结束了。现在大学应该有一些都已经考完试在放假了，所以说呢，路况会稍微有所缓解。我估计呢，这2周再过完啊，接下来就应该没啥车了，大家就进入到圣诞节状态。只要进入12月，车越来越少，越来越少，越来越少。等真正到了12月，今年啊，可能我估计到20号之后，奥克兰就快空了，大家都已经走干净了。但是这个怎么说呢？这2天出来混早晚要还的。现在马上我们进入到一个车流越来越少的一个季节，然后你想想，等到这边也该开学了。然后假该歇的也都歇完了，到那会儿那不是说每年3月叫疯狂3月，是，所以我们得过且过吧，是吧？来，我们来看一下啊，目前的路况，这2周还是会堵的，所以说尤其是周3、周4啊，路况会比较的糟糕，大家还是要提前做好准备。首先呢，1号高速从南往市中心的方向上，现在就是断断续续的出现了比较拥堵的情况 ，Eastern Market 到 Mount Wellington 这一段就是出现了比较长的红色交通拥堵的状况，然后是在 Ellerslie 到 Greenland 又是一段的红色交通拥堵，中间在 Mount Wellington 到 Ellerslie 走的这一块倒是恢复了行驶畅通，不知道为什么。然后过了 Greenland 之后呢，再往市中心，现在也都是黄色车多的一个情况。16号高速西区往市中心跟平常也差不多，还是在前半段 Royal Road 这附近啊出现了黑色大塞车，不知道这个路到底还修没修完啊？有走过的路段的朋友可以跟我们来说一下，我觉得已经修了有个2-3年的样子了吧，不知道现在修没修完，不知道是不是修路的原因，算是正常吧，修个2-3年，是正常的是吗？然后过了 Lincoln Road 之后，经过 Teatato 这一段是恢复了绿色的行驶畅通 ，Rosebank 附近又有一段红色交通拥堵，然后在 Great North Road 到 St. Luke's 又是一段的红色交通拥堵，中间断断续续的都是黄色车多的情况。北岸1号高速往市中心还是非常堵啊，这个北岸拿什么来拯救北岸的交通啊？真的是很堵。从 Albany Express Highway 现在今天早上又快堵到 Yarra Valley 了，都是黑色大塞车。然后过了 Yarra Valley 之后呢，一路到 Eastman Road 也都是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Eastman Road 之后到 Oniva 黄色车多，再过了 Oniva 之后恢复畅通。好，而且我发现现在上高速的口会比高速上更堵哎。对，我现在主要早上过来上班的时候堵在上高速的这个口，对吧？对，现在我看到北岸，反正比如说像在 Eastman Road 这条路，从那个 Devonport 出来的，从塔克普纳出来 Milford 出来的，哇，那堵的真的是很长的黑色大塞车。所以说啊，大家也别光看着那个高速上堵不堵，要看您从家到高速上得花多少时间。好了，时间关系啊，我们马上回来，正式进入新闻早餐。首先带给大家国际方面的最新消息。
大家早上好，7点22分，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朝闻天下带您开启全新一天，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7点22分开始跟大家来分享国际方面的新闻。今天最主要的新闻内容还是要看来关注一下美国的大选啊，这是临近了，所以说呢，也是出现了很多。意料之中，但是总算宣布了的信息，比如说看到布伦伯格正式的宣布参选了，而且呢也是宣布了之后首次亮相，这第一次嘛，这个公开亮相肯定还是要给大家留下深刻印象的。我们看看他是用什么给大家留下印象的啊？这个老爷子啊，他也是老爷子了，真的是这样。其实我们可能现在来看啊，比较说呼声比较高的这几个竞选人，包括现任总统特朗普在内啊，都是70后，是吧？都是70后。特朗普都已经你说到这个年龄，我刚才还在跟那个我们老婆和志鹏在说，是。那个演赫敏的小姑娘，她在我们心目当中，她就是个小姑娘，就是个小女孩嘛，对。她已经30岁了。我的天呀！而且我昨天在看那个说，就是当时我们小的时候看《家有儿女》，都看过吧？是。《家有儿女》的那个主演的几个小孩也都奔3了呀，都是28、9。那个时候都是童星，现在都是你看什么？他们都30了耶，岁月催人老哎！我这个那个赫敏30岁这件事，我还是无法接受哎。是，那你这个东西也是很正常嘛。反正时间这个东西，其实在我看来是最公平的，你对任何人来说都是一样的，只不过是。你要说到演员，有的人保养的好，那有的人可能那真的就是因为我跟赫敏等于说我比他大也大不了1岁2岁的样子，你们俩是同龄人，差不多就是同龄人。是，那我就是等于说跟他一起长到大的，就是，但是我怎么觉得我30好像很正常，但是他到30接受不了，我怎么觉得他不能到30岁？没有，不管怎么样，你们都是常青树就好了嘛，是吧？这个他比我长的久，这个收的有点强硬哈。来，我们还是接着来看布隆伯格说这个70后这群人，对。那么日前呢，布隆伯格就是在维州诺福克发表了一个演讲，他说啊，他是一个善于解决问题的人啊，他可以战胜现任的总统特朗普啊，可以解决现有的这个威胁。谁不是这么说呢？对，大家也没啥反应吧？感觉，因为大家都这么讲嘛。你想要推翻你的对手，肯定要是有点自己不同的东西。那而且当这个你不觉得去参加竞选，大家喊出来的口号都是说别人解决不了的问题我能解决，别人领导不了的团队我能领导，然后就说呢，面对棘手的问题我多么的抗压，好像也就是这样。但是你说真正我们这都看了多少届了，谁又能真的解决什么问题呢？我不知道这个竞选的时候说的都比唱的还好听，是吧？真正上任了之后，反正能不能实现，那不好说。那我们来看看布隆伯格他主要就是针对的，或者是他的一些政见究竟是什么？那么他在这一次首次亮相当中，除了说他能够击败特朗普重建美国之外呢，他也指出了一些自己比较关注的项目，比如说公平教育，比如说枪支管理。这个倒是不是对于美国人民来说是有一点点兴趣的？以前也不是没有提过，但你看现在这个情况，对吧？但是特朗普就很明确的说，他说这个美国枪支的问题不在于禁枪，不在于管理，而在于网络游戏误导了年轻人。好吧，有一定的道理。也是啊，所以他就说，你看啊，枪支管理，还有就是移民改革以及气候变化，都是他主打的政策的议题。是，这几个应该也是选民们普遍比较关注，或者说很吸引眼球的这么几个话题。也是现在就是世界上拿什么都就是说，就哪个国家吧都比较关注的事情嘛。是，那同时呢，他在演讲的现场也警告说特朗普啊，现在比以往更有机会再次当选。言下之意，你们要小心了啊，不要让他们再次蒙蔽你们的双眼，不要拿钱买总统。是，直接他就直说了嘛。不是，不要拿钱买总统这个事儿，我觉得那谁钱多，我们一会儿看啊，有细节，看看他在这次的这个总统选举里面到底投入了多少钱啊。那关于他对特朗普呢
其实虽然谈不上这种敌对的这种仇视，但是真的他很不想让特朗普再次当选，因为他说我在家有时候照镜子的时候，我就对镜子里面的自己说，我绝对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指的什么？就是特朗普就感觉再连任是吗？对，不想让特朗普再连任，感觉有点像电影里面这种桥段，或者说早上出门之后，我一定可以的，我一定可以的，对吧？所以他现在的人生目标就是要击败特朗普。我如果是美国的选民，我并不是很想乐见这件事儿。就是你作为一个国家的总统，你的目标不是说我要把国家什么建设得更好呀，或者什么，我的目标最终目标，或者是说比较直接的目标，说是我要为了击败特朗普，对，我要推翻一个人，对，感觉好像完全是为了实现自己的这种个人目的啊。我也不知道。当然，他也说了，在很多方面其实也要下大力度去进行管控啊。那他呢，也是就外界对他说拿钱买总统的这么一个质疑做出了回应。他说，我在商业方面取得成功之后啊，我就一直致力于推广治理枪支暴力呀、宣传气候变化的影响方面的工作，也确实是因为呢，他之前也是被任命为联合国城市与气候变化问题的特使，在这方面确实也做了很多的努力。那么包括之后呢，2018年的3月，新任的这个联合国秘书长也是授予了他这方面的一个新的头衔。那但是他在参选之前呢，已经辞去了联合国气候行动特使的这么一个职务。是，所以说来看呗。但哎呀，我不知道，我也不敢说，因为他在竞选方面啊，他目前承诺是大概要拿出来1.5亿左右的美金来参选，真有钱。而且呢，他自己拿出来1.5亿，对，他还承诺说，我在竞选的过程当中，我不要政治现金啊。我不要你们的支持，我自己就可以搞定的事情，我为什么要求别人？而且承诺说，如果当上总统，这个也不算是承诺，但是目前是这么说的，就是说我当上总统之后，我可以只拿1美元的年薪啊，其实就是象征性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不要钱，我免费当总统。那你免费当总统这个事儿，要谁干谁也愿意干。所以你看啊，人生的那个，我们就说人生的阶段，一开始是温饱。是，然后呢，你可能要有一些的人生追求，对吧？然后呢，就追求到最高层次，可能就是所谓的灵魂的追求，什么人生心灵上的一个满足。所以他现在就是到了最后那个阶段，钱不要，捐款不需，我就是自己来，然后我要把自己的最后的这样的一个任务达成。就达成我心里的目标，我的人生就算完整了。所以这个怎么讲呢？到了现在这个程度啊，我原来我听过一个朋友讲，他说，在你这个真的是有钱到了一定程度，比如说你真正实现财务自由了，然后你不再为你说我每天吃穿度用花多少钱去考虑，然后下一步我说你想做什么呢？他说，其实到这个阶段，我比较想做的就是成就别人。哎呀，我一下就觉得哇，这个有了钱之后，真的就马上人生境界都不一样了。其实，对于布隆伯格来讲，他想当美国总统，也是可能为了实现更高的一个理想跟追求。在他看来，或者是说他想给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对吧？但是很多东西其实想改变也不是那么容易。你比如说，布隆伯格旗下我们都知道彭博社，对吧？现在就是因为他的 boss 要竞选总统了，所以彭博社现在也提出了一个说法，就是说我们现在因为创始人要竞选总统，所以我们的一些在宣传方面的规则也要改一改了。我们不查东家，不发社论，这个也是有点意思啊。就是说这个，因为毕竟是自己的，你说媒体我们也说在美国媒体是算是第4权力嘛，就经常说它是独立的，是 well 对吧？我们就这么说，他说它是独立存在，但是现在呢，你说东家要去竞选了，你这个独立或者说你的这个所谓公平，这也有一点点很难把握。没有绝对的，一直以来都没有绝对的。包括即便是布隆伯格不参选的话，也很难保证说他所有的这种新闻也好、评论也好，全部都是站在最中间、很中立的这么一个立场。是，不过作为这个，的确他也是应该出来发声的，要不然大家也会逼着他说，那你彭博社以后新闻怎么发？那你是要攻击特朗普吗？还是说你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报道这一次的大选呢？是，对。那你看彭博社的总编辑啊，这个在彭博社内部应该是权力比较大的一个人物了。那么他呢，给24号的时候就给2700名记者和分析师
都发送了电子邮件，说明了我们的报道方针要调整。他说，我们将延续不调查 Michael 就是布隆伯格嘛和他家人的这个基金会的之前那个事件很多朋友可能有点印象。我们要延续这个传统同时这一方针适用于民主党的其他竞选人。就都不调查了，只说民主党只说民主党，那共和党对共和党的那对吧？该查还是查，该说还是说。那这个竞选方针呢，并非不完全不报道这个布隆伯格那肯定一些正面的新闻呀，一些这种宣传推广广告这些该怎么放还是怎么放，而且要加大力度放。而且说那个社论也不发了，是吧？这个发社论呢，其实也是很有意思的一个事情由于平时这个彭博社的社论通常会反映布隆伯格的观点，对吧？那老板怎么想呢？那你想底下的这个工作人员，而且他也算是名人嘛，他也不是说只是一个老板，对吧？他也算是在很多方面很成功的人士，所以问他也没问题。那在这个竞选期间呢，彭博社就说了，我们在他竞选总统宣布以后我们就不再发表社论了，但是会继续的播发专栏作者和特邀作者所写的评论所以说这个暂停的评论呢，是非署名的。那再往后呢，这些评论都是这种署名文章了，比如说谁谁谁评论的怎么样的，那他们代表他们的立场，跟我们只是个平台，对吧？跟我们没关系。所以大概是这么一个做法。是最后就说了，说如果要是比如说报道特朗普或者是报道布伦伯格，他俩如果要是不一样，那怎么办？然后彭博社直接说了，说那情况不同。那作为媒体，我们对特朗普的那个叫监督，对吧？对于我们老板的，那我就不能叫监督了。是，所以这个就是完全怎么讲呢？也是出于自己的这种需要吧。你像虽然承诺说不涉及民主党的这个候选人的调查，但是人家也说了，我们将会继续来调查特朗普政府。这个是可以做的，这我们是没有冲突，没有毛病，对吧？是谁说就是各说各话嘛，他自己怎么说就怎么做呗。是，所以无论如何，反正这件事情我们共同来期待吧，看看特朗普到底最后能做到什么样的程度。还有呢，就是跟大家来说，既然说了这个选举，我其实有一条新西兰新闻，快速跟大家来讲一句就好了。就现在呢，新西兰政府也在担心一件事儿，这不是明年就大选了嘛？也包括了很多的类似于像这种，就是网络安全的机构。他就说他说新西兰其实也在担心会不会在明年大选中受到外界所谓势力的干预。他说这个干预是什么呢？他说也不至于说直接去影响选举，而是说直接去影响选民。他说会不会有很多人呢，就是通过网络，他也不是说去买断你或者怎么样的，就是潜移默化的各种的去影响你，最终的目的就是说要影响你新西兰的选情。然后我今天早上听到这条新闻，就在访问一些网络专家嘛，然后这专家就说了，说这个东西我不能说没有，但是也是就是说可能性也没有那么大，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一定要多加小心。是，这种情况也不是说不可能在我们新西兰发生的。就现在这种网络去干预选民的事情还是挺多的。我们所谓的干预不是说那么直接的，就让你逼着你必须要投票给谁，他就是用文章用这种那种的报道去给你洗脑，然后最终达到他们的这个目的，精准投放嘛。对，这个其实很容易做到。你比如说，我也不告诉你谁是谁，但是我就说你看这有点什么事儿真真假假的，我就掺和在一起给你发。然后那个人呢，你看他又做了什么好事儿，这个人做点什么坏事儿，那你自己一对比，可能心里面自然会有一些倾向性了。但这个东西你很难杜绝你很难说，媒体又有自己的所谓的这种权利，你又不能让他们不说话。而且你说所谓官家媒体，或者是所谓的这种小媒体，哪个真哪个假？你现在官媒这彭博社，你就知道他说的是真的了。所以很多东西你也很难讲。这件事情尤其在大选年，尤其是网络现在越来越发达的时候，是挺难说的。是，所以说这个。尤其是大选变数通常都是非常大的，瞬息万变。我们说完了这个布伦伯格的事儿，我们再来看一看英国英国因为在12月份也要进行大选了这个对英国来说可以说是走在了个命运的十字路口，对吧？因为不光是大选，还涉及了很多问题，比如说最主要的就是脱欧。那最近呢，英国有一家这个民调机构进行了一个民调，结果显示呢，英国首相约翰逊所属的保守党相比在野党，也就是英国的工党，那他的支持领先幅度已经
缩小了，但是还是有差距的。对，差距还是有的。我们来看，就说呢，保守党距上一周的这个民调的结果呢是下降了1个百分点，现在呢是41%。那工党呢则是上升了2个百分点，现在是来到了34%，这个差距还在。那也就是说，原先的这个支持率分别是42和32的这么一个水平。那么当然了，这次民调呢，我们也知道，就说尤其是在西方民主社会当中，这个民调很多人现在都不咋信了。是，而且你看他这个民调也是只是采访了可能也就1000多个人，然后就概括出来，但是这个很难讲它的对与不对。那你如果按照以前的好几次民调，那根本就是不对，跟最后的结果都不对，相差甚远啊。所以这个呢，只是说一个小的民意的调查吧。那至于说12月12号大选到底结果怎么样，我们也是到时候持续为大家关注。但是能够确定的一件事情就是这次投票率肯定高。那当然了，对吧？最近这一段时间，世界各个国家和地区，我发现这个投票率都猛涨。那是就是因为遇到事儿了，他们的这个投票嘛。那你要是比如说像我们新西兰这边市议会选举，那低的，我的天呀，低到我不是跟你说嘛，都要用那个不同的计票方式，要不然太丢人。所以啊，我们一起来看吧，看到底是这个不是英国的选举，我们也会持续关注。真的就差1周多点儿，我们就能看到结果了，好快啊！这就12月12号。12月12号，这能不能够过一个好的圣诞节，就看这一遭了。所以我们一起来看。那么既然说到了英国方面的新闻，刚刚我看到另外一条也是跟英国相关的。现在英国虽然各种事儿不少，反正经济也不是很好，但是该生产啥还是生产啥的哦。这个倒是啊。我们要聊到的这个话题呢，就是关于英国的航空母舰。那英国呢，前些年吧，它最新的一个这个航母的这个叫级别啊，它叫伊丽莎白级。伊丽莎白级呢，现在造出了它的这个首舰，就叫伊丽莎白女王号啊，就是我们现在有的朋友可以在图片上看到的这个。看起来没有那么大但是你要是在它旁边就知道它有多大。其实航空母舰，你看这样吧，你看那个飞机上面，不是这个航空母舰上面有几架直升机，对吧？那个直升机应该我没看错的话是这个海王，然后这个直升机呢。它正常的能搭载个，比如说10到12个人是没有问题，所以这个飞行甲板上现在隔了这么远，停了3个这么大的直升机，然后还这么多副羽，所以能感觉出来，这个其实航空母舰还是挺大的。就是因为可能它的离的拍摄那个角度，对，再加上它前景挂了一个人嘛，所以你就感觉这一对比的话，这个航母其实在全世界来讲的话，还是非常先进的啊。虽然说也是采用了这种比较传统这种滑跃式的这种飞行的这个飞机的起飞的模式，但是呢，它上面搭载的舰载机是美国研制的 F-35B 啊，这个也是目前算是比较先进的这种舰载的飞机。因为这个 B 型早些年的时候，包括美国曾经进口过英国的有一种叫摇式的垂直起降的战机。对，我好像有报过这个。那个在美国的这个空军的序列里面，它叫 AV-8B 型，一般挂一个后面挂一个 B 型，就是说可用在航母上的舰载机型。对，那现在更换了这种 F-35B 的这个机型之后，其实它的这个作战能力，包括作战半径等等这些个参数，其实都有大幅度的提升。他也说了嘛，他说他是欧洲最强大的一艘航母，但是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时候说要爆出来它正式的？可能是因为太穷了，所以把它出租。一个是因为现在英国呢，在军事方面可能不愿意加大那么多的投入，只是我正常的保有我的这个军事实力，这是一方面。再有一个呢，欧洲相对来讲啊，你看也没有什么这种局部的什么战争啊之类的，而且英国可能相对来说它还比较。就是它毕竟还不在欧洲的大陆上，所以说很多的东西都被德国、法国就帮他挡下来了，所以到他那儿呢，相对来说就是比较安全一些。如果他自己不去外边争，或者是不像以前的那种侵略式的啊，那现在应该相对来说不想在军事上投入那么多是可以理解的。你说的没错，那反过来对比美国，天天全世界各地仇视缠身，所以说他的航母舰队现在是不够用的。美国的不知道派哪儿去。对，美国的正常的这个现在如果说刨除掉轮换的，比如说需要维修的呀，正常的保养维护的这些，它同时能投放的现在应该是在
5到6个航母的这样的一个编队，但是即便是这样，他觉得还是不够用。那你世界那么大，他哪儿都要管，他可是不够用呗。他派一艘到这边，派一艘到那边，一会儿就分光了，对吧？是，那所以说呢，一方面英国觉得这个航母天天我在港口里面停着，也没有什么用处啊，维护啊什么的还要花钱。这边美国不，那我干嘛不把我航母租给他好了呗，对吧？啊，反正我们都是铁哥们儿，而且租给他我还能收租金，对吧？收租子。那他的那些就是比如说航母上的部队呢，是美国自己派上去，还是一起租啊？哟，这个我还真是没有查过之前的先例，但是我觉得如果说租给美国的话，可能在作战方面，因为全部要听美国的指挥嘛，有可能美国会把上面的一些全部换成自己人嘛，但是也有可能一些，比如说你像维护啊，或者一些这种后勤呐，这些方面的这个工种或者说兵种，也可能会保留原来舰队上的人，因为租航母我还是觉得有点，这不是等于说，因为我对军事不懂啊，志鹏是非常懂，因为稍微了解一点，就是我给我的感觉，这好像就类似于像你一个国家非常高度的机密嘛，就像很多的国家的航母，它都不会轻易让你看到它到底是什么样的，在哪儿或者怎么样。是，这把自己的命脉租给人家，那好吗？可见美国跟英国首先是关系好嘛，对不对？再一个也说明，如果真的是穷到这个份儿上的话，缺钱，那有时候也得豁出去，对吧？所以这个怎么说呢？我觉得真是租倒也无可厚非，但是美国你说拿来这么多航母，就是到处溜达、耀武扬威、炫耀军力，你不如你就稍微的低调内敛一点，是吧？别惹那么多事儿。我们有听众说纠正我们一下，说他是美国现在有11架航母在服役啊。对，是他是在服役的和同时在外派的，因为他会有轮换嘛。对，同时往外派出的这个航母的能够直接作战的航母战斗群，可能现在。我最近也没有查，因为他这个航母一会儿溜达到这儿，一会儿回港里面去修一修，然后维护一下。对，可能保有量应该是会比刚才我说的这个，比如说正常的6到8个航母战斗群会多。是，所以无论如何吧，这件事情反正就跟大家来说一下，现在是不是不知道，它其实不应该叫穷到那个份儿上，就是正好，反正你需要，我也不需要，那就租吧，也不知道多少钱，我没有说租金，搞创收呗。那这个租金的话，其实有时间咱们参照一下咱们新西兰本地购买美国的飞机这个事儿，其实也可以大概的猜一猜，或者查查以前有没有这方面的先例，但肯定是不便宜了。那是，而且不知道到最终，反正现在是爆出来嘛，也没有说得到官方什么样的证实，不知道美国那边说到底是不是真的租，只是听说有这么个说法，只是说英国有这个意愿啊，我可以尝试把这个东西租出去。但是你就这么想吧，我们有时候周末天好的时候，我们租一条15尺的游艇，我们想出去不用太大，对吧？我们想出去溜达一圈，一天还得花多少钱呢？那这么大的一艘航母，加上上面的什么装备啊、维护啊、各种各样的东西加一块，所以价格肯定不会便宜。有时间我们可以去找一找，就说各个国家他们的这个军费大概占到 GDP 多少？我看英国方面说是其实占的很少，他们大概只占2%左右。那美国应该就会占。你说到这个军费支出的话，还有一条新闻，本来我没有选进来，但是德国2020年的这个军费支出已经出炉了，花了多少钱？那一会儿我们回来可以跟大家来说说。真的是好了，那我们就稍微休息一下啊，3秒钟，我们马上回来继续跟大家接着聊。Resin 10月促销活动正在进行 ，Resin 高级油漆和木材着色剂75折到7折优惠，墙纸7折优惠，粉刷用具75折优惠，让 Resin 祝您省大钱。我是慕斯，我是健康睡眠系统，我的使命就是为地球上的每个人铸就美梦。你可以在遍布全球的3600多家专卖店看到我，感受我，越来越多的人因为我而得到精彩的健康睡眠体验。生命因梦想而伟大，那么就让我来铸就你的美梦吧。慕斯奥克兰店321世界睡眠日促销活动进行中，欢迎进店咨询详情，电话0941544368 0941544368。Able Music 专业钢琴及器乐学校，12年老字号，分校遍布 City 皇后街、Epsom、Botany、Henderson、北岸、Mount Albert，1对1授课、集体课，强大师资，各种乐器比赛考级，免费乐理课，电话44468888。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飞尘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
申请父母退休移民找百伦，申请投资移民找百伦，申请技术移民找百伦。百伦移民留学26年老字号，申请留学享免中介费找百伦。恭喜百伦移民留学成为奥克兰大学全球最佳代理。要留学找百伦，要移民找百伦。电话0936815588。你好 ，Lisa, come look. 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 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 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 大成电器为顾客提供物超所值的家用电器，专业品质、亲切服务，让顾客买得放心，用得安心，生活更舒心。欢迎莅临我们奥克兰东区展厅，092173888，2173888。GPOS 世博商务20年软件开发经验，拥有数千家客户。GPOS 智能超市管理系统、餐饮系统、移动支付、网络销售。GPOS 世博商务带你进入商业管理的信息时代。电话6388-288，6388-288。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潘大 TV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周三早上9点半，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以及网络频道同步播出，敬请关注。好的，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潘达 TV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德国到底军费多少钱？烦不烦？好吧，直接告诉你一个数吧。2020年的这个德国军费预估会超过500亿欧元。啊，这个是德国的军费第一次超过500亿欧元以上的这么一个数量级。相对来说，法国和德国他们谁的军事开支会更多一些？这个我还真是没有对比过，一会儿可以查查数据。但是刚才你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各个国家的这个军费会占到 GDP 的一个数量哈。那现在德国呢，2019年预估的是479亿欧元左右，那就按480来算吧。20年呢会比2019年可能多出20亿欧元。那么2019年的这个德国的军费支出是占国内生产总值的1.39%，但是如果到了2020年的话，可能这个比例会提高到1.42%。那都还没有，那英国还是比他们高，英国是2%左右。刚才新闻当中报道。对，因为有时候这个当年的军费开支你也要看，比如说当年在 GDP， 比如说我今年我打算我多造几艘航母，那我军费开支一下就提升了。是但是我们也来捎带着看一下吧，既然聊到这儿了，可能各个国家，尤其是一些军事大国，它每年在军费上的开支到底是多少的，我们大概也来做一个了解。我们是拿这个2017年或者18年的这个数据来比，因为19年毕竟还没过完，而且有的可能你不过完这一整年，你没办法做一个非常精确的统计啊。那美国肯定是排名第一了。2017年的时候，美国的军费预估是6100亿美元，然后2018年的时候，美国的军费支出是达到了7000亿美元左右。这一年你看，德国我们听起来都已经是军事大国了，才500，还没到500亿，它7000多亿。对，那有的朋友可能也关心中国的这个军费支出啊。中国呢，2017年的时候，军费支出是折合美元是1514亿美元然后呢，18年的时候是1918亿美元。那因为国家大，然后军队相对也会比较好。那你比如说我们新西兰一年的军费开支，但可能这个在 GDP 当中占的比例也不好说哈。对，应该是也不一定那么多，但是数字肯定少很多，因为我们
就那么些架飞机。那我们 GDP 的那个体量，你跟人家也是就是个零头嘛，你跟这些大国去比的话，是，所以这个军费的支出，我觉得某种程度上可能能够反映出来这个国家对于自己的这个军事力量的重视的程度。而且关于航母啊，虽然我不懂这个军事方面，但我也知道，就是说航母有没有，就是你这个国家有航母和没有航母，和你有的是什么样的航母，这个还是有很大区别的。比如说刚才志鹏也在给我科普嘛，就说比如说像什么印度、泰国，对，他都也是说有航母，可是那个航母和你真的跟比如说像美国等等啊这样的一些航母去比较的话，那根本就是现代社会和可能古代社会的一个区别。没错，我们来看看这个泰国的航母啊，泰国的航母呢其实也是挺有意思的，它叫查克里纳吕贝特号航母啊，它呢是世界上最小的航母。它有航母这件事情，我就已经觉得够奇怪了。但是很有意思啊，因为它的服役呢，所以让泰国成为二战以后继印度之后第2个拥有航母的亚洲国家。然后呢，东南亚地区唯一拥有小型航母的国家，那就是泰国了。是。1994年开工，1996年下水，1998年服役。所以这个航母也是挺有意思的。当时应该是我看看让哪个造船厂造。这个还真是查不到，但是它的这个航母因为真的是体型比较小，所以就是也是说有航母象征意义可能会更大一点。是，好了，这件事情啊，我估计军事朋友感兴趣的朋友肯定很感兴趣，可以去看一看。比如说每个国家的军费，反正现在最新的消息告诉大家的是，这个德国方面的是刚刚宣布了嘛，500亿欧元。好了，接着就说到钱，我们再来跟大家说一笔钱，10亿欧元可能要被没有了。对。这个是新闻，其实也是前天就出来了，但是呢，一直是因为官方也没有给出太多的细节，所以昨天我又看了一下，有一些这个比较细节的东西出来，说的是哪儿呢？德国啊。德累斯顿王宫，可能有的朋友会知道啊，也是算是欧洲最大的一个珍宝馆了，里面的这种各种各样的这个奇珍异宝不计其数，当然也是价值连城啊。是。那就在前2天呢，有2个窃贼，目前为止官方的通报说是有2个窃贼。这俩人真的是……就我稍微了解一下这个过程之后，我觉得这2个人应该是属于专业队的选手。他呢，首先是纵火，先把这个德累斯顿王宫啊，叫绿熊珍宝馆附近的一个配电箱给它点着了啊，导致呢这个博物馆里面的警报系统，包括街道的照明系统都失灵了。啊，首先创造烧的也很准。对，所以这个是属于应该是事先也不知道做了多少的准备了啊，然后踩过多少次点了，然后呢就潜入进去偷呢，也是很专业，不偷大件的，就捡这种又好拿又值钱的珍宝来偷。那他也是踩了很多点，知道哪儿有又小又值钱的东西。对呀，然后呢，窃贼就通过附近的这个监控显示啊，这个窃贼他是驾驶了一辆奥迪 A6，然后就逃走了。逃走之后呢，这个车在另外一个地方的地下停车场被发现了，而且这个车是着火的状态。你看，我们看很多电影里头，对，就是他做完之后把这个车开到一个隐蔽的地方换车，然后换车之前把之前开这个车整个烧掉，然后让你警察调查不出里面有什么这种可用的证据。所以你说这不是专业选手是什么？要么就是受到一些影视剧、电影的影响。而且这现在还在逃哦，还没有抓到哦。那么现在就是这个博物馆给出的珍宝馆啊，给出的估计是说至少损失达到10亿欧元，因为有很多的东西是珍宝，或者是说这种我们说的那个奇珍异宝了，真的算，所以它的价值你很难去估算。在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呢，博物馆也是召开了一个记者会，然后这些都是丢的，是不是？这个我不确定，我只是找了一些里面算是比较拿得出手的一些这个奇珍异宝拿出来给大家做一个直观的感受嘛。这么大颗的钻石，对吧？然后其中有3套啊，根据馆方的通报说，这3套是不管是说艺术价值还是本身的价值，包括历史价值，可以算得上是无价之宝。那整个失窃的这个古董珠宝加在一块，价值大概是10亿欧元，这个号称是2战以来啊全世界最大规模的艺术品失窃案，从价值上来说应该是，所以这件事情啊，我们就只能是说等待它后续的报道，因为我不知道是不是他们也是在封锁消息，所以很多的事情都不知道，比如说丢了什么，还有说呢，到底这些就是我们说的这个盗贼
什么时候能抓到，现在都不知道。关键你说他偷这些东西，然后这都是登记在册，然后对呀，他怎么卖呢？你怎么去销赃的？谁敢买你这些赃物呢？要么你给他拆了，然后单颗卖，那一下就失去它的艺术价值了。当然，比较值得庆幸的是，这一次失窃案的过程当中啊，因为该馆的镇馆之宝啊，一颗重达41克拉的绿色钻石，41克拉绿色钻石这几个关键字搁在一块儿，对吧？这颗钻石了，所幸因为目前正在纽约的这个大都会艺术博物馆进行展览，所以说幸免于难了。因为41克拉钻石真要偷，但这个东西你偷了你没法卖呀，你开玩笑呢是吧？所以我也不知道他们偷完了之后，咱不懂嘛，所以咱也做不了那个盗贼。单纯的对艺术品充满了爱好。时间关系啊，到7点57分，我们先稍作休息一下，回来之后带给大家的是新西兰方面的最新消息。Able Music 专业钢琴及器乐学校，12年老字号，分校遍布 City 皇后街、Epsom、Botany、Henderson、北岸、Mount Albert，1对1授课、集体课，强大师资，各种乐器，比赛考级，免费乐理课，电话444-6888。雪山天对岸，陶波湖畔边，风景秀丽的陶波市迎来第一家中华美食绍兴饭店，店内装饰精美，环境典雅，服务一流，全天提供中国特色菜肴、风味小吃，集中华烹饪之精华，汇南北风味之大成。陶波绍兴饭店欢迎您。地址8号 Northcroft Street 淘宝，电话07-377-8886。在 Snowberry， 我们正在新西兰创造真正有效的天然护肤品，并已通过黄金标准临床试验证明了这一点。Snowberry 让自然与科学完美融合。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366，0962303366。申请父母退休移民找百伦，申请投资移民找百伦，申请技术移民找百伦。百伦移民留学26年老字号，申请留学享免中介费找百伦。恭喜百伦移民留学成为奥克兰大学全球最佳代理。要留学找百伦，要移民找百伦。电话0936815588。好冷啊！来一碗春丝面，幸福不过是冬日里有一碗热腾腾的春丝面。春丝牌挂面旗下10大风味：上海阳春面、兰州拉面、四川担担面、山东拉面、山西刀削面、武汉热干面、河南手擀面、老北京挂面、重庆小面、有白发素面，总有一款合您胃口。春丝面条，中国挂面知名品牌，买挂面认准春丝牌，正品包装，足量2公斤，各大华人超市有售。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推陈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Princess Road Greenland。安吉勒杨为您推荐5号 Kingston Avenue Monroe 1930年代的特性 bungalow，3房加学习房和独立的客厅带壁炉，宽敞的门厅，地高景美，能看到天空塔。位于方便地段 Dominion Road 旁，走路去太平购物超市、银行、中餐馆、公交车站及其他便民设施。Dominion Road 小学就在您家背后。近 Monroe 初中、高中，开放日周6日12点到12点半，请联系杨丽萍0213383111。GPOS 世博商务20年软件开发经验，拥有数千家客户。GPOS 智能超市管理系统、餐饮系统、移动支付、网络销售。GPOS 世博商务带你进入商业管理的信息时代。电话6388-288，6388-288。大成电器为顾客提供物超所值的家用电器，专业品质、亲切服务，让顾客买得放心，用得安心，生活更舒心。欢迎莅临我们奥克兰东区展厅，092173888，2173888。这里有新闻资讯和您最关注的时事热点，这里有家长里短和您身边的人生。
大家好，欢迎您收听这一时段的整点新闻，我是志鹏。今天是2019年10月27日，星期三，农历11月初2。首先来关注新西兰新闻。国家党向黑帮宣战，用精英警察部队打击并消灭他们。11月26日下午，国家党发布的一份法律与秩序讨论文件中说，这一想法是他们承诺打击黑帮的一部分。其他建议包括禁止在公共场所佩戴黑帮的徽章、标志，以及使假释条件更加严格，以阻止罪犯重返黑帮，以及更加严厉的刑罚。该文件同时向国家党的支持者咨询，那些被发现犯有帮派相关罪行的人是否应该被剥夺假释的权利。在奥克兰发布该文件时，国家党党魁 Simon Bridges 说，在工党和优先党联合政府执政期间，帮派成员数量增加了26%。国家党提议效仿澳大利亚的猛禽突击队，建立一支精英警察队伍，以打击并消灭黑帮。拟议中的警察部门将以猛禽突击队为榜样。该队伍自2009年以来一直在澳大利亚的新南威尔士州执行任务。政府最后通牒，未更换问题气囊无法通过 WOLF。新西兰政府周二发布通知，所有未更换、未维修问题高甜气囊的车辆都无法通过明年的 WOLF 车检，提醒车主留意自己的车辆是否安装了问题高甜气囊，是否在召回名单内。据悉，目前新西兰有1.2万个该品牌的安全气囊还未维修或更换，存在安全隐患。从明年起，这些车辆将无法通过 WOLF 车检。商业和消费者事务部长称，新西兰96%的新车已经更换了问题气囊，85%的进口二手车也已经完成了更换和维修。2018年4月，新西兰政府宣布，由于存在安全隐患，政府强制召回安装了高甜阿尔法型安全气囊的新车和二手车。从明年开始，新西兰交通局将对未更换问题气囊的车辆进行标记，这些车辆在维修前将被视为不适合上路。再来关注国际方面的消息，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吊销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当地时间25日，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表示，将吊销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Uber 表示将对这一决定提起上诉，上诉期间，该公司可以继续营业。伦敦交通管理局在声明中说，伦敦交管局已发现该公司的一系列故障，包括几起危及乘客及其安全的违规事件。他们表示，尽管 Uber 解决了一些问题，但不相信类似的问题未来不会再次发生。消息公布以后 ，Uber 股价盘前大跌5.62%，报收27.9美元。伦敦交通管理局此前曾2次暂停了 Uber 牌照。2017年9月，优步在伦敦的首个为期5年的运营牌照到期。伦敦交管局表示 ，Uber 不是一家合适的公司，理由包括乘客安全不达标。经过上诉 ，Uber 获得了为期15个月的临时牌照。第二次是在今年9月 ，Uber 在伦敦提出的正式私营出租运营牌照申请再次遭拒，只获准延长了2个月的时间。白宫副幕僚长将离职，已为美国工作近30年。据美国国会山报报道，白宫25日表示，白宫副幕僚长丹尼尔·沃尔什将会离职。以上整点新闻由双子移民留学赞助播出。天气预报由玉山 KCH 独家冠名播出。玉山出新品了，最新推出的 Ushi 乳酸菌饮料，完全不含脂肪，还能易促进肠道健康，喝起来酸酸甜甜，让您一整天都有好心情。还有 Ushi 水蜜桃味冰红茶和 Ushi 芦荟饮品，大颗的芦荟果粒好好嚼，让您根本停不下来。这个夏天，快来尝尝我们全新的 Ushi 家族吧！玉山之父，你我之福。公司地址43A Lady Ruby Drive East Tamaki， 联系电话0927235519，0927235516。
早上的8点06分，我们一起来关心一下新西兰主要城市今明2天的天气预测。以下的天气预报是由玉山食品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我们先来看新西兰北岛的北部地区，大部分范围之内还会都是以晴朗的好天气为主的。奥克兰呢，可能在下午时分偶尔有阵雨出现。下不下，我觉得不好说。温度方面啊，其实挺暖和的。奥克兰最高23度，最低15度。北岛南部地区今天也全部都是晴朗的好天气，而且在内陆地区啊，这个最高温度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攀升。Napier 今天的最高气温将会达到27度，最低温度是15度。惠灵顿凉快一点，今天的温度是14到18度。再来看一下南岛，南岛的北部地区呢，今天在西海岸会有降雨出现，但是东海岸全部还都是大晴天，而且在内陆地区呢，气温也不低。Bramham 今天最高气温也会达到25度 ，Nelson 今天是15到21度。南岛南部地区的降雨则会集中在最南端，中部地区仍然还是以晴朗的好天气为主。气温方面，基督城最高仍然是可以达到25度，最低16度。皇后镇今天有阵雨，气温最高22度，最低12度。那么到了明天呢，这一股降雨又会只在南岛的西海岸偶然出现，其余的地方全部都是晴朗的好天气。气温方面也是稳步的继续攀升。奥克兰明天的最高气温是23度，最低15度。惠灵顿明天最高气温19度，最低14度。好冷啊！来一碗春丝面，幸福不过是冬日里有一碗热腾腾的春丝面。春丝牌挂面旗下10大风味：上海阳春面、兰州拉面、四川担担面、山东拉面、山西刀削面、武汉热干面、河南手擀面、老北京挂面、重庆小面、有白发素面，总有一款合您胃口。春丝面条，中国挂面知名品牌，买挂面认准春丝牌，正品包装，足量2公斤，各大华人超市有售。申请父母退休移民找百伦，申请投资移民找百伦，申请技术移民找百伦。百伦移民留学26年老字号，申请留学享免中介费找百伦。恭喜百伦移民留学成为奥克兰大学全球最佳代理。要留学找百伦，要移民找百伦。电话0936815588。富家安橱柜专业打造厨房、卫浴、衣柜产品，设计精美、实用、大方。富家安橱柜用心守护您在家的每一个角落。电话09265299265299。Able Music 专业钢琴及器乐学校，12年老字号，分校遍布 City 皇后街、Epsom、Botany、Henderson、北岸、Mount Albert， 1对1授课、集体课，强打师资，各种乐器比赛考级，免费乐理课，电话44468888。我是慕斯，我是健康睡眠系统，我的使命就是为地球上的每个人铸就美梦。你可以在遍布全球的3600多家专卖店看到我，感受我，越来越多的人因为我而得到精彩的健康睡眠体验。生命因梦想而伟大，那么就让我来铸就你的美梦吧。慕斯奥克兰店321世界睡眠日促销活动进行中，欢迎进店咨询详情，电话0941544368，0941544368。雪山天对岸，陶波湖畔边，风景秀丽的陶波市迎来第一家中华美食绍兴饭店，店内装饰精美，环境典雅，服务一流，全天提供中国特色菜肴、风味小吃，集中华烹饪之精华，汇南北风味之大成。陶波绍兴饭店欢迎您。地址8号 Northcroft Street 淘宝，电话0737778886。Resin 特价优惠 ，Resin 高级油漆和木材涂料最高7折，墙纸7折，各种粉刷用具75折，让 Resin 祝您省大钱。这里有新闻资讯和您最关注的时事热点，这里有家长里短和您身边的人生百态。新闻不止一面，生活所以精彩。朝闻天下，新视野，新感觉。朝闻天下 On Air。
欢迎回来，早上的8点11分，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8点钟过后开始跟大家来分享新西兰方面的一些最新的消息。那还是按照惯例啊，在我们说具体的新闻之前，快速浏览一下今天早上的新闻早知道。那首先呢，我们会跟大家来聊聊，就在昨天啊，国家党是刚刚宣布了一个法律和治安政策的这么一个讨论文件，其中就提到说啊，在未来国家党会向帮派宣战啊，也不是第一天宣战了，从早就开始宣战了，只不过这一次宣战的比较的明显，这又宣一次嘛，比较的明显和直接。但是呢，也有很多人在评价说，他的这个文件当中针对黑帮的内容会不会起到他想起到的作用？我们一会儿回来啊，会跟大家来聊到这个话题。但无论如何，针对黑帮还是很多人乐见的。对吧？而且最近我们又发现黑帮请了公关，所以我们一会儿来看看到底他们之间的战斗会怎么样结束啊？没错。除此之外，我们会跟大家聊到一个令家长还有校长都非常担心的事情，关于中学生开始尝试吸电子烟了，而且这个比例挺吓人的。根据报道是说，大概有1/3的中学生都在尝试吸电子烟。现在校长们也是联名表示了自己的担忧，并且希望政府赶快采取一些什么行动来避免类似的情况继续恶化。是，这个担忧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电子烟这种东西，现在它对人类的危害还真的是不太清楚。但是不管怎么说，你作为中学生来讲的话，还好你说的不是不大，你说的是不太清楚。对，不太清楚。对，而且这个作为中学生来讲的话，无论如何抽烟，不管是传统香烟还是说这种电子烟，都是不应该的。反正我都不会抽，但是呢，志鹏可以跟大家来说一说关于电子烟的事情。对，一会儿我们可以聊聊这个事情啊。还有呢，就是昨天没有跟大家讲到的，没时间说完啊。但这件事情我觉得真的很必要提醒一下所有的房东和房客。现在呢，就是有一个新的仲裁决定出来，房东是付了2.5万来维修自己的房子，这个维修主要就是房客造成的，但是房客呢，根据仲裁庭的裁决，只需要赔偿50纽币，中间差了500倍哦。是，到底是什么原因？我们一会儿呢也来看看这一个房东的打着引号的悲惨故事。那么另外我们如果说聊到在咱们新西兰啊这个网络使用的问题，不要聊，有的朋友。有的朋友你看，就比如说小娇，马上就说，咱们别聊了，对吧？实际上呢，新西兰的这个网络啊，尤其是宽带的开通率，按照通讯部长的这个说法，其实还是比较喜人的啊。说超过80%的新西兰人现在家里面已经通了宽带了啊，我们的一个目标也已经完成了。比如说我就不是在那8%当中的80%，我是20%的，对吧？是20%的，我连家联网都没有，不用说宽带了。那所以说，下一步你这样的人群就是政府重点要关注的人群了。希望早点关注到我家啊。好了，那我们继续跟大家啊，现在就一条一条跟大家来说新闻的内容。首先呢，第一件事情，我们就来说对上黑帮的这件事儿。我们也知道呢，国家党一直对于帮派组织，尤其是帮派组织已经演变成黑帮，其实他俩之间还是有差距的。是，我就说的时候稍微小心一点，如果我说错了，大家就知道我啥意思。就是说呢，他是针对帮派当中已经变成了黑帮的那些帮派，对吧？针对他们已经不是1天2天了。前段时间呢，在国家党的这个福利政策讨论文件当中，就已经明确说了，如果国家党在下一次大选当中获得了执政权的话，他们推出的福利政策之一很有可能就是针对这些帮派分子的。如果他们没有办法自己证明自己的收入是合法的，那么就会取消他们的福利。这件事情当时已经被骂惨了，是。然后我们也知道前段时间跟大家分享嘛，说这个某一个帮派的分部还请了公关，然后这个公关就说你这个国家党这个政策，你还说我们公关是在作秀，你这不就是利用我们来拉选票吗？我们是吧？结果刚说完，有啥区别？结果刚说完，这边就真的又出了这么一个讨论的文件出来。国家党就说，那我针对的还不仅仅是福利政策呢，我现在整个的我们所谓的治安和法律相关的政策讨论文件，绝大部分内容全部针对的就是帮派。我们来看，刚才在整点新闻的时候呢，其实志鹏已经跟大家分享了最主要的那一个核心，就是要有一个特殊的部队，专门就是针对
帮派组织对，而去设立的，算是一个打击黑帮的这么一个专门的特种小分队吧。对啊，那像在澳大利亚呢，从2009年的时候开始就已经有类似这样的一个专门的警察部门在从事打击帮派方面的一个行动。对啊，那新西兰首先帮派确实是存在的，黑帮也真的是有，那要打击他们是我们普通的这个警察就可以胜任，还是说真的有必要再去组建这么一个特别的小分队？那这个呢，一个是咱们说了不算，得由专门的这个专业人士去进行一个讨论，因为有可能黑帮他会持有一些武器啊、枪支啊，那你普通的这个警察，可能他的火力你跟他们去火拼，人家拿着 AK-47在这乱扫，你拿着这个6发的左轮小手枪在这吧唧够。不是，我们拿的是那个泰瑟枪，是吧？所以这件事情啊，除了我们刚才说的这支特殊的部队，当然这支特殊部队就像刚才说的是类似于像学习澳洲的这个新南威尔士州。那么除了这件事情之外，当然这个讨论文件当中不会只这一个内容，我们再来跟大家说一说其他的，其实也都跟帮派稍微有些关系的。我们快速说几个啊，说完了之后大家再开始讨论。是，首先有一个呢，国家党就表示说啊，要求帮派分子能够自证，你自己证明没有非法收入或者非法财产，这就刚才说的那个，对，否则就要减少取消他们的福利，这是其中一个。另外呢，还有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个成立的特殊警察的部队。除此之外，还有禁止在公共场合展示帮派标志。那这个其实很多的帮派平时你看，比如说骑着摩托车出门都要穿上那种皮背心呀，或者那种夹克啊，机车的夹克，这个是很明显的一个标志。但是如果说这个方法如果实行的话，以后就不可以了啊。那包括呢，在帮派分子家里和汽车搜查枪支时，要给予警方更大的权利。这个不是就类似于说以后是不是不需要搜查令？我只要是认定你是帮派分子或者怎么样的，我警察就有权利直接上去搜了。前段时间不是有一个类似的这样的一个说法，就是说我可以不要搜查令去搜你，但是那是工党的嘛，这位是国家党说的嘛。是。接着还有什么？就是创立一个新的所谓的恶意帮派活动的罪名啊，这是要直接就叫帮派罪了。就是比如说前段时间我们也听过那种互殴的、抢地盘的，是某个帮派的分子把谁杀了好上位的这种事情，以后会不会直接就有了一个叫恶意帮派活动的罪名？当然，如果你要是上升到杀人那个级别，那就不止这个恶意帮派罪名这么简单了嘛。对，这是一个额外的罪名。还有什么？比如说取消帮派犯罪的或者罪犯的假释权。就是说你如果是帮派分子，别人同样的这个犯的这个罪，你就不能假释，别人可以假释，这也是一个区别对待吧，算是。还有比如说取消某些情况下的合并的所谓的这种判决，那就是减刑嘛，这种不行了。还有呢，包括对拒绝透露被害人尸体的杀人犯不得假释，还有包括保证12个月处理性犯罪的案件，就是在12月之内就必须处理完。还有比如说年轻罪犯18岁的时候，如果你要是通过了 NCEA Level 2的考试，那么就可以撤销案底。这是保护年轻人的一个做法。还有包括对犯有严重罪行的年轻罪犯要提高刑期，这个是跟帮派没关的，但我知道很多人现在都在那海报一般的鼓掌的啊，这件事儿。还有什么？比如说引入路边毒品测试，还有提高合成毒品供应者的惩罚。没错，有时候比如说贩毒者，他就是觉得犯罪成本太低了，所以那我就逮我就逮我呗，对吧？过多长时间出来又是一条好汉啊，不能这样。如果说像有的国家似的，对于这种贩毒真的处理非常严格，你超过个什么100克还是多少的，就直接就是死罪啊。那如果这样的话，那你重刑之下，肯定大家对这个法律可能会怀着一种更加怎么讲敬畏的态度吧。所以就说到这件事情上，对于国家党针对帮派所推出的，也不仅仅是针对，大多数都是针对帮派，其余的很多也有治安相关的一些讨论文件。我不知道大家听完了之后是怎么样的。我知道华人朋友是非常关心治安问题的。是。我在看完了他的这个所谓讨论文件之后啊，你说打击黑帮大家开不开心？我相信没有人说我不要。你别打击黑帮，对吧？我觉得这件事情不太可能。可是你说他的这个点放的对还是不对呢？我们在新西兰这边，大家住在这儿，所谓的觉得治安方面存在问题，究竟是不是完全由黑帮造成的？你针对黑帮的这一系列的动作，看着大快人心，或者是大展拳脚，但是真的就帮助我们解决了多少所谓的治安问题吗？我倒觉得不如多一些像18岁，或者是说这种年轻罪犯要提高刑罚的类似的这个政策，可能对于我们平常的这个治安是不是
保护起来的力度更大一些。个人观点啊，是，所以黑帮啊，它的存在，说黑帮跟帮派还是有一点区别的，对吧？黑帮它的存在，其实如果把它定性为黑帮的话，那就是对社会会产生危害的这样的一个团体。所以说，该打击的话一定要严厉打击，这个是没有什么好说的。那至于说怎么来打击，包括上述的这些个条款，如果说真能实施的话，实际的在应用当中能不能起到有效的这么一个作用，我们也得到时候再看。那黑帮也不是说只在我们新西兰，或者是就是最近几年的产物。对，那人家那个历史也是够悠久的了。那可不嘛。那要是真的比如说政府的一些政策就能打击没了，那他也不可能活到今天。所以我的感觉就是呢，有一点点冠冕堂皇了，就是看起来很好，力度很大，决心很强，但是真正跟治安相关有多少的帮助不好说。所以说啊，我还是在说这个乐见是乐见，但是我并不觉得是一个真正能够改变我们治安方面问题的一个讨论文件。所以再来看吧，会不会它增加别的？当然，这个帮派的这个讨论文件或者治安方面的讨论文件是让黑帮很不高兴的，各种出来反抗，说国家党就是针对他们，拿他们来买选票之类的这种话。现在目前是截止到嘴仗的层面啊，不知道会不会演变下去。所以我们继续来看，针对这个文件，大家也可以来说一说各自的一个观点。那么除此之外呢，说到罪犯，要跟大家来更新一件事儿。就前段时间还记得提过那个陶老家的那一位劫持3名幼童的那件事儿，是被击毙的。被击毙了，是昨天是前天？好像是前天吧。跟大家来讲了周一，然后警方就说嘛，说真的是不得已而为之，必须要击毙了。那么就昨天呢，我们是看到了一些更多的细节透露出来，包括这名被击毙的枪手究竟是谁，然后呢，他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动作，也来稍微跟大家来说一说啊。这个人今年呢不到40岁，但是呢是一个有一系列犯罪记录的，算是这样的一个人士。但是他的，比如说他的妻子啊、家人啊，还有他的朋友，就说呢，虽然说他有过犯罪历史，而且还挺多，但是他其实是一个好丈夫，好父亲。你还记得我当时星期一说这条新闻的时候，我就在讲，肯定有人会站出来说警察不应该开枪。现在就是他的家人出来说了。好，那我们来接着了解一下这个相关的一些细节啊。因为呢，这个嫌疑人的家人他现在已经不是嫌疑人了，已经被击毙了。因为这个，那我们应该怎么来称呼他？我就叫他枪手吧，就枪手。因为他是用刀子，他没有拿枪。哦，对，他是用刀子，刀手。哦，对，他没有拿刀，不是没有拿枪。哦，这个是。对，那我们就管他叫刀手吧。劫持犯。对，这样也可以。那他的家人呢，其实是没有到场进行一个劝说的，所以他家人现在对这个开枪击毙这个事情也是持有异议的。对，就说你觉得你是尽力了。虽然说他的这个行为的确是非常的可怕，因为他一直拿刀来架在那个孩子的脖子上嘛，而且那孩子说已经出现了明显脱水的状态，10几个小时，对，15个小时，所以警方说不得已开枪。但是这个家人就说是你，因为他的家人和朋友都说他是个好父亲、好丈夫、好朋友嘛，就那意思说你要让我们去劝说，比如说我抱着他的孩子去，可能他就会放下刀，会跟他们走，可是你没有让我去，没有尝试这种方式，对，那你怎么能说你尽了力呢？对，所以他就认为警方的这个做法是不行的。对，这个人他本身是有一系列的这个犯罪记录的2017年的时候，当时他才27岁，那么他就对24项指控认罪被判入狱2年。当然这些指控呢，都不是说那种特别严重的，这里面我觉得也挺严重了吧？对，跟这个比起来的话，感觉还轻一些哈。那这里面呢，其实也有，比如说伤害他人、危险驾驶、酒后驾驶、无证驾驶、袭击女性，而且持有进攻性武器。当然那个时候呢，也都没有严重到说拿着刀架在，尤其是这个少年儿童的这个脖子上那么后来呢，他还染上了冰毒。那么其实他本身是经营过一个这个施工的公司，屋顶的施工公司，而且经营的还算是不错。但是他就是染上毒之后，对，估计跟这个是有很大的关系。这个，所以冰毒真的是很害人哦。就任何毒品，其实我觉得对人的影响都是很大的负面的影响。但是后来又说呢，说他染上冰毒之后啊，他就也是被判刑了，他又出狱了嘛。出狱完了之后呢，说他有这种类似于像要改过自新的这样的一种态度。他就说呢，他还参加了前段时间不是跟大家讲过有个叫
Destiny Church， 他们还不是成立了政党，说下次要参选嘛？是。他们不就有一个非常旗舰式的政策，就叫做 Man Up 矫正计划，就说呢，给这些曾经犯过罪但是想要回归正途的人，让他们如何去重入社会，改邪归正。他就说他还曾经有过想要去加入这样的一个计划的意愿，但是后来现在新闻当中也没有透露为什么他这次会突然间就去劫持这几个儿童。然后据目前调查出来的结果说，他也不认识这个家。所以就是随机作案了，那肯定就不知道为什么，但是也不是为了钱，你说他也没有什么盗窃或者怎么样的，就无缘无故。所以可能是有一些现在目前我们还没有了解到的这个背后的一些原因吧。因为这个人你要说他十恶不赦，倒是也算不上，但是突然做出来这么过激的一个举动，虽然说现场的警察是不得已而为之，但是他家人就说嘛，说不是，你就都没有让我去，你怎么叫不得已呢？对不对？所以时间关系啊，已经到8点27分，这件事情也跟大家更新到这儿，稍微休息，马上回来。在新西兰安居乐业，一个朋友般的律师将是您的生活必备。瑞启诗律师事务所为您提供24小时咨询服务，用专业的态度提供量身定做的法律服务。电话0958011083，瑞启诗律师事务所，您生活的可靠朋友。GPOS 世博商务20年软件开发经验，拥有数千家客户。GPOS 智能超市管理系统、餐饮系统、移动支付、网络销售。GPOS 世博商务带你进入商业管理的信息时代。电话6388-288，6388-288。换汇在东平，分分好汇率，款款有保障，有口皆碑，服务好，快速安全，信誉度极高。东平是助您安心就读和置业纽西兰最佳的换汇选择。电话0800-366-474或6大分店。您想到汇率高低，我们想到未来趋势。您想到全球商机，我们想到支付方案。您想到业务高效运作，我们想到外汇对冲避险。KVB 昆仑国际向您所未想，决胜千里之外，企业外汇及财资管理专家 KVB 昆仑国际。你好 ，Lisa， come look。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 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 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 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 安吉拉杨为您推荐5号 Kingston Avenue Monroe 1930年代的特性 bungalow，3房加学习房和独立的客厅带壁炉，宽敞的门厅，地高景美，能看到天空塔。位于方便地段 Dominion Road 旁，走路去太平购物超市、银行、中餐馆、公交车站及其他便民设施。Dominion Road 小学就在您家背后。近 Monroe 初中、高中，开放日周6日12点到12点半，请联系杨丽萍021-338-311。我是杨健，与您一同关注新西兰时政热点。杨议员时间每周一上午9点和晚上7点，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同步直播，敬请关注。是故乡吗？还是远方？在不曾抵达的风景里，百年一瞬，终与您重逢。由平安旅程携手 Panda TV37隆重推出的旅游类专题栏目《平安伴你去旅游》，带你上天入地、下海观山，了解旅游的方方面面。每周五下午5点到5点半，Panda TV37 FM 90.6同步播出，敬请关注。
早上的8点30分，我们还是快速来关注一下奥克兰主要高速公路目前的路况信息。比早上7点半就是红了个色号，黄的变红了，红的变黑了，是，然后绿的变黄了，颜色更深了，那也意味着路上肯定是更堵了哈。具体来看一下，这个1号高速从南往市中心，现在在伊斯坦马基一路到 Greenland 全线都是在交通拥堵的状况当中的，在 Mount Wellington 这附近还形成了黑色大塞车。那么过了。哎呦，我的天哪，已经快堵到 Cabot Pass Road 了，这红色交通拥堵。过了之后再往市中心也都是黄色车多。那么16号高速西区往市中心的方向上呢，倒是在 Royal Road 稍微缓解了一点。今天早上在 Royal Road 是黑色，现在是红色。中间呢，在 Te Atatu 这一块还是不是 Rosebank 不是那个 Lincoln Road 这一段还是绿色的，但是从Te Atatu 开始拥堵了。那么在 Rosebank、Greenhouse Road、St. Luke's 是一长段全部都是红色交通拥堵的状况。Greenhouse 附近还有一小段出现了黑色大塞车。北岸1号高速往市中心方向跟早上没有任何区别，黑色大塞车的路段快到 Vero Valley 了。过了 Vero Valley 之后呢，一路到 Eastman Road 都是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Eastman Road 之后到 Oniwa 也是黄色车多，过了 Oniwa 之后才恢复畅通。而且呢，今天市中心往北岸走啊，在北岸大桥之上还有一点点红色交通拥堵的情况，所以大家呢就是要提前做好准备。小路上依旧是非常堵，就是并没有比高速上好到哪里去，所以大家做好准备。我估计现在很多人都堵在路上，还顶着阳光。对，在现在这个早间的堵车，尤其是比如说8点钟过后，因为太阳已经升起来了嘛，就是往西边啊，或者是说往南边的这个方向，其实还都挺。是从西往东开的。对啊，有从那16号高速现在进城的不都是从西往东开的吗？哎呀，那个刺眼的，所以大家注意好防护吧。好了，那我们再来看看财经方面。是财经方面呢，股市新西兰 NZX50 指数报收11044.54点，涨90.87点；上证综合指数报2907.06点，涨0.89点；道琼斯工业指数报收28107.98点，涨41.51点。汇率方面，纽币对人民币4.51。纽币对澳币0.95，纽币对港币5.03，纽币对美元0.64，美元对人民币7.03。汇率实时变动还是以实际交易时为准。好，那我们继续说回到新西兰方面的新闻啊。说到警察，我是真的觉得现在对他们又同情，但是有的时候也是嫌他们办事不是那么给力，就是又爱又恨呗。不敢说恨，也不敢说爱，反正就是一种很复杂的心情。你看说这个觉得他们不给力吧，你说就北岸那个到今天没抓着，我就不明白为什么抓不着，这是其一。但是你说可怜嘛，你说现在警方办事也是真的挺可怜，束手束脚，你击毙不行，不击毙不行。然后呢，就比如说飙车的这些年轻人追不是，不追也不是。对，这不前段时间又出了个事儿了嘛，就说追完了之后，然后前面那辆就是青少年开的车又撞哪儿，然后上面有人受伤，甚至有人死亡，然后又来警察说是警察追的。那你说如果警察不追，就看到一堆飙车族在那个马路上就这么狂奔，大家又会骂说你警察怎么不管，怎么不追？追完了之后也不是，不追也不是，你说他们做的也是很难哦。所以在我看来，警察真的是左右为难，无所适从。一方面你要维持社会的治安，另一方面你这个执法的这个度，你真的是很难把握。是的呀。然后你看，我们就说像成立这种什么特别的行动小组，去针对黑帮的，是针对什么贩毒的，有很多人是支持的。你看，我现在我都能想出来，如果说你搞的话，有人支持，有人反对，反对就说啊，你这搞了这么一个特别行动小组，你就天天光打击黑帮，别的啥事都不干了，对吧？肯定有这种说法的。其二，还有人会说，我们新西兰多么和平的地方，干嘛弄得好像我们已经乌烟瘴气到跟美国一样了？对呀，对吧？然后所以，哎呦，你说，但是你要不搞的话，肯定又有人说，啊，那么多黑帮那么猖獗，你们都不管吗？就是，所以你说对他们怎么说呢？是不是有一点点？你既觉得他们不给力，但又觉得挺心疼他们，是活没法干，同情心疼，但是然后工资还那么低，对吧？还不让罢工，是不是？是不是也挺可怜的？没办法了。所以你看，他们每一年的流失率才那么高嘛。昨天新闻不就说，每一年警察的流失率可以达到500人，这是很高的一个比例啊。那当然了，拿什么来留住我们的警察？我们统共才多少警察呢？每年这么多人，对吧？虽然也有新鲜的血液补充进来，但是我个人觉得，在警察这种职业上来讲的话，你有多年的从业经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对吧？怎么谈判？你怎么样去处理一些比较棘手的，该追不该追？因为很多时候都是靠你一瞬间下意识这种反应做出的判断，
啊，你如果刚一个警校刚刚毕业生，完了这边前面拿枪指着你，还先翻一下我行为手册，我到底什么情况之下是可以开枪？当然是我们开玩笑是开玩笑啊，也确实一个比较严峻的事情。好，那这件事情大家如果有什么样的观点，也可以来跟我们分享啊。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个也是挺严峻的，会影响到我们下一代年轻人成长的这件事儿，说说电子烟。这个电子烟呢，其实出现也有。不是一段时间了，出现了得有好几年的时间了。有这么久了。对，而且只是说现在我看到咱们这边市面上卖的一些销售的电子烟啊，它只是在传统的这个原理其实都是一样的，只是说在原来的这个基础上做了一些这种改良。技术上的一些这个革新，而且我看现在电子烟是不是有的是可以就是吐出很多烟，有的好像就没有烟的。真的是有那种所谓的大烟量的玩家哈，他也不为了说吸到肺里面的那种有时候激喉感的那种快感，或者他就是抽到嘴里面激喉感，就是你喉咙里面，就比如说你喝可乐或者碳酸饮料，你觉得喉咙里面就那个有气泡就顶那么一下。有的抽烟的人是因为我其实来新西兰之前我也抽这种传统烟，到新西兰之后呢，我现在基本上就已经戒烟了这种我问问你是因为什么戒的烟？是因为贵吗？贵其实是一方面了，实话实说，主要是因为这边我原来抽烟抽的是那种国内习惯的那种叫烤烟型的，然后这边就西方国家基本上抽烟抽的都是那种混合型的，里面加香料，所以抽起来感觉就不一样。换句话说，就你喝惯了红酒，所以我为什么要问你这个问题？我就想知道，就说新西兰这边，我们都说希望打造2025无烟新西兰嘛，很多人是的确在这段时间当中戒烟了。到底大家戒烟的原因会不会因为贵？因为我们知道现在烟大概翻了多少倍。是不是有人真的是因为贵这件事儿而戒烟的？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跟你说，真正对抽烟很痴迷的人，他是不会在乎你这个烟草税又涨了多少，然后去停止抽烟的。这个是一个怎么讲个人习惯的问题。我哪怕我在吃方面我稍微吃的再差一点，但是他只要是说是一个真的是有了很多年这个抽烟历史的一个老烟民，你让他轻易的去戒烟，单纯因为价格的问题，真的不可能。那么现在看到新闻是什么呢？就说现在中学生开始去尝试吸电子烟了，这个状态啊，或者说这个比例，实在是让校长都表示太担忧。根据这几个学校，有36所的主要的高中，其中还有很多是非常知名的高中。他们的一个统计来看的话，现在至少在中学当中、高中当中，有30%到40%的学生是尝试过吸电子烟的，而且会发现一个现象是什么呢？就是越是我们说家庭条件好的学校的学生，吸电子烟的比例越高，甚至有的学校是超过了1半的人都曾有试图，或者是说曾经尝试过吸电子烟，所以这样校长们是表示非常非常担忧的。因为现在呢，传统香烟的各种各样的害处我们大家都知道了，这个真的是能不抽就不抽。电子香烟呢，我的态度同样是讲能不抽就不抽，而且传统香烟它的危害现在咱们基本上已经研究的差不多了。你比如说烟草啊，包括其他的这种各种各样的燃烧之后产生的这种化学的这种有害的成分，那你不管是说从物理的角度，或者是从这种化学的角度，对人体都是有害的。电子烟呢，现在就是因为出现的年头也比较短，2000年前后，这个还是一位中国人发明的电子烟。其实再往前推，好像在1960几年的时候，所谓的古典型的电子烟就已经出现了。但是从2000年之后，这个咱们这个中国人的发明家吧，他发明这个可以作为商用的电子烟出现之后呢，到现在也就短短的10几年，不到20年的时间。所以它到底怎么样？没有人好说，就跟转基因一样，我们觉得可能这个东西应该是有一些危害吧，或者有一些害处，但是具体危害到哪不好说。但虽然说没有查清，但是你不能因为这个原因就说啊，我不知道它有危害，我不清楚，就当它没有吧。对，那你这是属于自欺欺人嘛，对吧？所以说现在的这个我们说的校长们写公开信，就让政府你赶紧管。他说现在就出现了一个错误的状态。本来当时政府啊，也不是说鼓励大家去抽电子烟，他只是说呢，给那些想要戒烟的人，让大家呢选择电子烟，认为这种方式可以帮助大家戒烟。但是这个校长的意思说是什么呢？政府现在的状态使得很多人呢开始不是只是那些想戒烟的人去抽电子烟了，变成了好像鼓励全民去抽电子烟的状态。所以他说现在的年轻人就把抽电子烟变成了一种时尚。对，这个也是完全不对的，对吧？对，他说你这个那就等于说你的宣传的方向错了。
你给大家接收到的信息起码是错的。我们还是回到这个电子烟怎么被发明的。当时这个发明人韩立啊，他发明这个电子烟是为了什么呢？让自己戒烟，而且他成功了。不光戒烟，我们接一下这个电话。早上好。哎，早。哎，来回应一下传统烟跟电子烟的问题哈。好的。您抽烟吗？我觉得哈，这都不是话题了。您太 old too out 了。为什么呢？我们的大麻都要合法化了。大麻合法化就把电子烟干掉了，就这样子啊。您说的这个还真是个问题，真的是个问题。就是这样的啊。你现在还在讨论电子烟跟传统烟，对，大麻新兴了，电子烟你还用讨论吗？过时了。有更来劲儿的，谁还抽电子烟呢？我还是那句话，以后我们吃串都要考虑，哥们儿加麻吗？是小麻、中麻还是大麻还是超级麻了？变态麻是吗？以后的大麻就是大麻。对，现在要赶紧吃串，以后串一定会涨钱。是，主要是这佐料贵了。烤串的老板说了，我成本增加了呀。不是，为什么你要针对的是烤串呢？为什么是烤串往上加麻呢？因为火锅不行，作为一种火锅也可以，那以后是火锅也可以，火锅也可以。我只是拿那个串当成一个那个什么，对，我懂了，开玩笑嘛。以后的食品界都要涨钱了，因为什么呀？因为老板们会再增加这个成本在这个调料上面，你知道吗？新一味调料，好，谢谢您的这个分享啊。好，谢谢。不过这个担心也是对的。其实咱们这位朋友也是以一种反讽的这个一个态度去说这个事情。对，你说那个时候如果真的大麻合法化了，娱乐大麻合法化，就等于说大家在街上可以去大麻咖啡的那种，那年轻人应该就抛弃电子烟了。就是我说的，那有更来劲儿的，谁抽这个什么玩意儿啊？对吧？谁还看得上你电子烟呀？当然，你看现在呢，我们就说这个无烟2025计划的行动小组，或者说他们的这些负责人就说了，那他们觉得政府也应该赶紧出台法律。就说他说其实这件事情为什么电子烟会到现在泛滥的一个程度，让危害到年轻人，最主要的就是政府出台政策太慢，就已经提到了说电子烟会存在这种危害的时候，你政府就该出政策，你在等什么呢？你这么等才等来了说大家都变成以为抽电子烟是政府鼓励的，而且是没有危害的。而且我也不算是更新了，有的朋友可能知道啊，应该是在上个月底吧，就是肯定是在双11之前，中国就出台了一个相关的政策，就是说电商平台上是禁止卖电子烟，对，禁止出售，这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后来隔了几天，我还真的就搜了一下，搜不着了。所以这个力度也是很大的，也是说明很多不光是中国，你包括美国，也是出现了这种青少年因为吸食电子烟出现了身体的一些这种不适，甚至说肺部出现了问题。这个虽然说目前是个个例，但是你知道这个电子烟在流行了3年5年之后会产生什么？这个咱们都不好说。是，但是我自从刚才听了那个我们听众观众的电话之后，我又忽然间觉得电子烟会被别人取代，所以我们不用再禁电子烟了，我们还是考虑怎么样来管吃大麻吧，这倒也对。我们前段时间不跟大家分享说加拿大大麻合法化了之后，就跟我们想象当中的或者他以为大麻合法化之后的那个状态并不一样。就我们说他当时说合法化，就说政府可以更好的规管嘛，不再有黑市了。结果该黑市黑市，明市明市，现在变成2个市都在卖，对吧？这个其实我觉得一些初衷，比如说更好管控啊，然后包括能收上税。是吧？但是你真正的能做到多少，也未必。黑市多了，你想收税上哪儿收去啊？对吧？谁给你交税呀？然后而且它便宜啊，那我为啥要在明市上买呢？对呀，然后吸食大麻造成这种各种各样的这个危害，那也不是说不知道啊。专家们之前几十年就对他做过研究了，是吧？所以说你们这些人不听劝，为什么呢？我挺听劝的呀。时间关系，8点45分，稍作休息。我们一段广告回来之后呢，把目光转到房东的身上，我们来看看这个新西兰房东的悲惨故事。你好 ，Lisa, come look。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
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 玉山出新品了，最新推出的 Ushi 乳酸菌饮料，完全不含脂肪，还能易促进肠道健康，喝起来酸酸甜甜，让您一整天都有好心情。还有 Ushi 水蜜桃味冰红茶和 Ushi 芦荟饮品，大颗的芦荟果粒好好嚼，让您根本停不下来。这个夏天，快来尝尝我们全新的 Ushi 家族吧！玉山之 Food， 你我之福。公司地址43A Lady Ruby Drive East Market， 联系电话0927235519，0927235516。新西兰百伦移民留学23年老字号，100%免中介费申请留学，专业办理各类签证、移民申请。要留学找百伦，要移民找百伦。Resin 10月促销活动正在进行 ，Resin 高级油漆和木材着色剂75折到7折优惠，墙纸7折优惠，粉刷用具75折优惠，让 Resin 助您省大钱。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非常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Fraser Road Greenland。我是慕斯，我是健康睡眠系统，我的使命就是为地球上的每个人铸就美梦。你可以在遍布全球的3600多家专卖店看到我，感受我。越来越多的人因为我而得到精彩的健康睡眠体验。生命因梦想而伟大，那么就让我来铸就你的美梦吧。慕斯奥克兰店321世界睡眠日促销活动进行中，欢迎进店咨询详情，电话0941544368，0941544368。双子留学移民政府持牌，学生签证、工作签证、移民申请、父母团聚，各类疑难签证，双子一站式解决。联系电话09377801，3778801。平安旅程，新西兰华人的一站式旅游服务团队，提供特价机票、定制旅游、度假套餐、旅游包车，1周7天，每天12小时，竭诚为您服务。详情咨询，请立即拨打2823939，2823939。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366，0962303366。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我觉得我们听众、观众朋友们说的很对啊，他们就说，首先抽烟是一种心瘾，是不是烟瘾？对吧？就是心里无聊。就是打个比方说，真给我扔到荒岛上没有烟抽，那也就那么回事儿了。所以不是说真的你生理上有多么的需要它，可能。你比如说有一些烟民抽烟的时候，他就是我站那儿等人，或者没事的时候，我在或者写东西。但是有人说抽烟是为了解疲劳，这件事情到底科不科学？我觉得没有意义。仁者见仁吧，也不是说每个人抽了马上就特别精神。然后也有人在说，他说这种你说戒烟啊，或者是说你说禁烟，你是就是力度大，使劲压也禁不了。你是软化好好劝也进不了，所以这个事情是很难办的。是软硬不吃，所以这个东西再有一个，你别忘了烟草这个东西啊，它其实是给任何一个比如说生产烟草的国家都会提供大量的这种税收，它是有利可图的，咱们说白了，所以说你说有几个国家，你说的好现实哦。对啊，有几个国家的政府，我真正说成年人的世界怎么这么我就一下子把它砍掉，从此以后我这个国家完全不生产香烟。你看现在有几个国家能做到？很少。对吧？包括我们也是，我们说是不让你抽烟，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呢？我
把税提高了，对吧？那你抽不抽？你真是愿意抽，那你只要多交税。因为成年人的世界太复杂了，我觉得这个逻辑反而倒是很简单呀。你刚才群里面有的朋友也说，他说如果说大麻合法化了，那我们就是你抽这种卷起来的大麻，对吧？也是线上有朋友再接来，我们再听一听。早上好。喂。哎，早上好。两位主持人好，我听这个讨论的挺好玩的，我说两句。哎，非常欢迎。这个烟草这个东西，历史上就从来没有被禁止过。就是所谓纽西兰禁烟，也只是说在公共场所禁，它也不可能在私密空间去禁。是，对吧？那么烟成瘾呢，任何成瘾的东西其实都是一种心理的需求。包括大麻也一样，它最终会导致的是一个心理性的需求。是，因此呢，就是说。我倒理解这个大麻合法化呢，是政府考虑的是另外一个初衷，就是说任何一个不能绝对禁止的东西，就是说在可操作性上有困难的时候呢，那他就选择另外一个方法。因为说这个东西对人类的危害也没有那么严重的时候呢，我索性让你合法化，但是呢做一定程度的监管，可能综合这个社会的 balance 呢，可能还会好一些。是，就比如说我们举另外一个例子，比如说这个性交易这个产业，在任何一个国家其实它都是不可能完全禁止的。是，那么反而你让它合法化以后，相对规范的管理一下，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少暴力和减少这个疾病的传染。这是他社会的一个初衷，就是说他找到一个平衡点在什么呢？就是说我是一个全民，你比如说中国，它就是一个全民打击要禁止的，当然它有很多的政治考量。那么事实上，中国这个东西禁止掉了吗？完全没有。它可能这个中国的性产业也许比西方的发达国家还要轰轰烈烈，其实它都是进入到底下了。它对人类社会造成的危害呢，远高于西方这种就是说合法化的国家。反而是合法化的国家以后呢，因为这些人也不用在地下了，很多人呢他就愿意浮出水面，那么就遵守一些规章制度啦、健康啦等等等等的东西呢，可能对就是消费者和这个提供消费的这个人群的伤害呢，反而会降得相对稍微低一些。这可能是政府考量的一个平衡点啊，我不知道这个立法到底是什么初衷，我不清楚。将来的结果会是什么？我们看呗。当然说，你说这样的法得出来以后，它的这个产业也不可能完全的就黑市全部全部取消了吗？那个不可能。消除掉，这是不可能的。它一定就在西方的产业里边，你比如说它性产业，它也一定是有地下的，一定有地上的。这是只是说两个的比例会有减少。比如说在中国，它就全部地下。在西方呢，就70%在地上，30%在地下。我这个比例我不知道，我这是瞎说的这么一个数字哈。好的，好吧。非常感谢这位听众分享。我觉得他说的是嗯很对的，就说呢，我们就说嘛，这些东西想禁止完全禁止不可能的。对。但是呢，你说是打击好还是放开更好？这是一个思路，就是说，与其我无法绝对从根本上杜绝，那我就有序管控呗。那你说有序管控好不好，这也很难讲。所以说，你说哪一个更好，这事情很难说。我们就来看吧，反正大家都是在找平衡。那么只要民众一喊，他就改一点。但是不管再怎么样，即便是你把这个东西合法了，你未成年人你管控力度加强，我觉得这个是很有必要的，对吧？你不管是电子烟还是说真的大麻，如果说娱乐用的大麻合法化的话，那你对未成年人的监管，你酒其实就可以做的相对来讲让大家，当然你也完全杜绝，不是说绝对杜绝嘛，但是你只要说有这种好的方式，你就尽量去推一推。在这件事情上，我相信一件事儿，就是我身边的家长跟我说的，就是你要不停的跟你的孩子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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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不停的念，去灌输，你也不用去逼他，就不要你要比如说你给他施压，你要吸毒，你我怎么样，那也不行。但是你要跟他说吸毒怎么这个不好那个不好，慢慢教育也不行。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不停的念，哒哒哒哒哒哒。然后呢，比如说我们在这儿说不要让大家吸毒，吸毒对身体什么有特别大的伤害，就让孩子听。然后呢，谁说都让孩子听，就不停的让他在听这个信息。其实呢，就虽然说可能青少年有一些逆反心理，但他这个信息啊，已经深深的根植到了他的思维当中，还是对他会起到一些作用的。我觉得这个方法可以借鉴。对，所以说我们在这儿再念叨吧，你青少年不要抽烟，不要抽烟，不要抽烟，不要抽电子烟，不要抽电子烟，不要沾大麻，不要沾大麻。以后每天节目都念叨。但是新西兰的这个，就我们说毒品问题也是的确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尤其是对于青少年的这个侵害也是非常令人担忧的，所以这个我能理解。但是你看刚才咱们群友这个发言，我觉得也有道理啊。你刚才提到的时候，从家长的角度啊，你就不停的向他灌输这种重复的这种教育，但是刚才他就提到说，本身抽烟的人啊，第一根烟基本上都是人家给的啊，你肯定父母不会主动给他烟抽啊，那同学呀、朋友啊什么的，拒绝呀。对，那有时候这种东西你想拒绝的话，尤其是对于未成年人来讲，也不是那么好拒绝的。我就说这个说的是有道理啊，学生里面呢，可能也就更容易，有时候你出于什么随着大家那种流行的趋势也好啊，或者说好了，这件事情我们就说到这儿了。我剩30秒，我快速的把一条新闻跟大家说完，就是那个通讯部长跟我们宣布的好消息，我们80%新西兰人已经通宽带了，而且他已经说这个呢是提前完成了目标，所以是非常可喜可贺的。而且我们新西兰是经合组织，也就是说 OECD 国家当中第8个拥有超高速宽带的国家。好了，你作为一个局外人，你对这个事儿一句话怎么看呢？为什么没有我？什么时候我才能被政府重视到，把我也纳入到宽带的网络当中？听见我们的呼声了吧？对吧？80%还不是最终目标，我们的最终目标是100%。这儿好了，时间关系，我们这一节先告一段落哈，一会儿9点钟回来，咱们接着聊。换汇在东平，纷纷好汇率，款款有保障，有口皆碑，服务好，快速安全，信誉度极高。东平是助您安心就读和置业纽西兰最佳的换汇选择。电话0800366474或6大分店。我是慕斯，我是健康睡眠系统，我的使命就是为地球上的每个人铸就美梦。你可以在遍布全球的3600多家专卖店看到我，感受我。越来越多的人因为我而得到精彩的健康睡眠体验。生命因梦想而伟大，那么就让我来铸就你的美梦吧。慕斯奥克兰店321世界睡眠日促销活动进行中，欢迎进店咨询详情。电话0941544368 0941544368。您想到汇率高低，我们想到未来趋势。您想到全球商机，我们想到支付方案；您想到业务高效运作，我们想到外汇对冲避险。KVB 昆仑国际向您所未想，决胜千里之外。企业外汇及财资管理专家 KVB 昆仑国际。新华移民留学专注专业个性化，敬业高效18年。新华移民留学电话3798181，移民留学就找新华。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366 0962303366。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非陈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Fraser Road Greenland。雪山天对岸，陶波湖畔边。风景秀丽的陶波市迎来第1家中华美食绍兴饭店，店内装饰精美，环境典雅，服务一流，全天提供中国特色菜肴、风味小吃，集中华烹饪之精华，汇南北风味之大成。陶波绍兴饭店欢迎您。地址8号 Northcroft Street 陶波，电话0737788886。这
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潘大 TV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周三早上9点半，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以及网络频道同步播出，敬请关注。大家好，欢迎收看与收听这一时段的整点新闻，我是志鹏。今天是2019年11月27日，星期三，农历11月初2。首先来关注新西兰新闻。国家党向黑帮宣战，用精英警察部队打击并消灭他们。11月26日下午，国家党发布的一份法律与秩序讨论文件中说，这一想法是他们承诺打击黑帮的一部分。其他建议还包括禁止在公共场所佩戴黑帮的徽章、标志，使假释条件更加严格，以阻止罪犯重返帮派，以及更严厉的刑罚。该文件同时向国家党支持者咨询，那些被发现犯有帮派相关罪行的人是否应该被剥夺假释的权利。在奥克兰发布该文件时，国家党党魁 Simon Bridges 说，在工党和优先党联合政府执政期间，帮派成员数量增加了26%。国家党提议效仿澳大利亚的猛禽突击队，建立一支由精英组成的警察队伍，以打击并消灭黑帮。拟议中的警察部门将以猛禽突击队为榜样。该队伍自2009年以来一直在澳大利亚的新南威尔士州执行相关任务。政府最后通牒，未更换问题气囊无法通过 WOLF。新西兰政府周二发布通知，所有未更换、未维修问题高填气囊的车辆都无法通过明年的 WOLF 车检，提醒车主要留意自己的车辆是否安装了问题高填气囊，是否在召回名单内。据悉，目前新西兰有1.2万个该品牌的安全气囊还未维修或更换，存在安全隐患。从明年起，这些车辆将无法通过 WOLF 车检。商业和消费者事务部长称，新西兰96%的新车已经更换了问题气囊，85%的进口二手车也已经完成了更换和维修。2018年4月，新西兰政府宣布，由于存在安全隐患，政府强制召回安装了高填阿尔法型安全气囊的新车和二手车。从明年开始，新西兰交通局将对未更换问题气囊的车辆进行标记，这些车辆在维修前将被视为不适合上路。再来关注国际方面的消息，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吊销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当地时间25日，英国伦敦交通管理局表示将吊销 Uber 在伦敦的运营牌照。Uber 表示将对这一决定提起上诉，上诉期间该公司可以继续营业。伦敦交通管理局在声明中表示，伦敦交管局已发现该公司的一系列问题，包括几起危及乘客及其安全的违规事件。他们表示，尽管 Uber 解决了一些问题，但不相信类似的问题未来不会再次发生。消息公布以后 ，Uber 股价盘前大跌5.62%，报收27.9美元。伦敦交通管理局此前曾2次暂停了 Uber 牌照。2017年9月 ，Uber 在伦敦的首个为期5年的运营牌照到期。伦敦交通局表示 ，Uber 不是一家合适的公司，理由包括乘客安全不达标。经过上诉 ，Uber 获得了为期15个月的临时牌照。第二次是在今年9月 ，Uber 在伦敦提出的正式私营出租运营牌照申请再次遭拒，只获准延长了2个月。白宫副幕僚长将离职，已为美国政府工作近30年。据美国国会山报报道，白宫25日表示，白宫副幕僚长丹尼尔·沃尔什将会离职。
据悉，沃尔什负责为美国政府计划国外旅行，并就白宫助手们对政府资源的使用作出决定。据《华盛顿邮报》报道，沃尔什是为数不多的自特朗普就职以来就一直就任的白宫现任官员，他已担任政府雇员近30年。以上就是这一时段整点新闻的全部内容，是由志鹏为您编辑播报的。以上整点新闻由春丝面条赞助播出，春丝面条丝丝真情，中国挂面知名品牌。天气预报由玉山 KCH 独家冠名播出。玉山出新品了，最新推出的 USHI 乳酸菌饮料，完全不含脂肪，还能易促进肠道健康，喝起来酸酸甜甜，让您一整天都有好心情。还有 USHI 水蜜桃味冰红茶和 USHI 芦荟饮品，大颗的芦荟果粒好好嚼，让您根本停不下来。这个夏天，快来尝尝我们全新的 USHI 家族吧！玉山之父，你我之福。公司地址43A Lady Ruby Drive East Market， 联系电话0927235519，0927235516。早上的9点06分，我们一起来关心一下新西兰主要城市今明2天的天气预测。以下的天气预报是由玉山食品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我们先来看新西兰北岛的北部地区，今天呢，预报是说奥克兰可能个别地方偶有阵雨出现，我估计这个偶的可能非常偶，基本上大家应该是看不到的。那么气温方面跟昨天差不多，奥克兰今天最高是23度，最低15度。北岛南部地区今天也全部都是晴朗的好天气。那么个别中部地方呢，这个温度会非常高。那片这12月还没到呢，最高气温已经达到17度，最低温度是15度。相对来说，惠灵顿凉快一点，今天是14到18度。那么南岛呢，今天则是在南岛北部的西海岸会有降雨出现，东海岸基本上还都是全部晴朗的好天气。Nelson 最高气温是21度，最低气温是15摄氏度。南岛南部地区今天则是在最南端会有一些降雨出现，中部地方仍然都是晴好的天气情况。基督城今天最高也是达到了25度，最低16度。皇后镇今天是阵雨的天气，气温最高22度，最低是12度。我们再来看一下明天。明天呢，这一股降雨基本上只有在南岛西海岸偶有出现，其余的大部分范围之内全部都是晴好的天气，气温跟今天也差不多。奥克兰明天最高气温仍然是23度，最低15度。惠灵顿明天是14到19度，基督城明天的最高气温则会达到20。双子留学移民政府持牌，学生签证、工作签证、移民申请、父母团聚，各类疑难签证，双子一站式解决。联系电话09377801，3778801。申请父母退休移民找百伦，申请投资移民找百伦，申请技术移民找百伦。百伦移民留学26年老字号，申请留学享免中介费找百伦。恭喜百伦移民留学成为奥克兰大学全球最佳代理。要留学找百伦，要移民找百伦。电话0936815588。在新西兰安居乐业，一个朋友般的律师将是您的生活必备。瑞启诗律师事务所为您提供24小时咨询服务，用专业的态度提供量身定做的法律服务。电话0958011083。瑞启诗律师事务所，您生活的可靠朋友。Resin 10月促销活动正在进行 ，Resin 高级油漆和木材着色剂75折到7折优惠，墙纸7折优惠，粉刷用具75折优惠，让 Resin 祝您省大钱。换汇在东平，分分好汇率，款款有保障，有口皆碑，服务好，快速安全，信誉度极高。东平是祝您安心就读和置业纽西兰最佳的换汇选择。电话0800366474或6大分店。好冷啊！来一碗春丝面，幸福不过是冬日里有一碗热腾腾的春丝面。春丝牌挂面旗下10大风味：上海阳春面、兰州拉面、四川担担面、山东拉面、山西刀削面、武汉热干面、河南手擀面、老北京挂面、重庆小面、有白发素面，总有一款合您胃口。春丝面条，中国挂面知名品牌，买挂面认准春丝牌，正品包装，足量2公斤，各大华人超市有售。
周一聊天室带您尽览天下大事，新闻事件深度解析，全球消息尽在掌握。一起相约周一聊天室。每周一下午4点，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同步直播，敬请关注。是故乡吗？还是远方？在不曾抵达的风景里，百年一瞬，终与您重逢。由平安旅程携手 Panda TV37隆重推出的旅游类专题栏目《平安伴你去旅游》，带你上天入地、下海观山，了解旅游的方方面面。每周五下午5点到5点半，Panda TV37 FM 90.6同步播出，敬请关注。我是杨健，与您一同关注新西兰时政热点。杨议员时间每周一上午9点和晚上7点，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同步直播，敬请关注。早上的9点11分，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依然是由Panda TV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9点钟过后，继续跟大家来分享新闻的内容。那么在9点钟之前呢，跟大家聊到了关于国家党针对治安方面，尤其是对于黑帮方面的新出台的政策讨论文件，大家可以继续来说您的观点。我们也提到了关于现在警察在新西兰是不是真的很难当，这个日子是不是过得也是很艰难。所以也可以来聊一聊。我们也聊到了关于电子烟的问题，尤其是现在高中生尝试过电子烟的这个比例让人非常的担忧。所以校长呢在呼吁说，政府赶紧是不是出台政策，或者是说呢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结果我们又说到了大麻上，所以说大家想要聊的可以随时来加入我们的讨论。接下来让我赶紧把这个房东和房客的事儿说了。从昨天开始，只要说到这条新闻就被打断，然后就说不下去。所以今天呢，我一定要把它说了，就来说一说这个新西兰惨房东的故事。惨房东是不是在新西兰当房东基本上经历都比较的悲惨？这个说悲惨呢，我不知道叫不叫悲惨，见仁见智。但是呢，也的确是想通过这条新闻给所有的房东或者是房客要提个醒。这件事情是怎么回事呢？就说在这个 Waikato 地区，有一个房东，他呢今年已经72岁了。他把这个房子租出去，就说他当房东已经当了有30多年的时间了，所以算是一个资深房东，对吧？而且他的这套房子呢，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新西兰这边的2室的小房子，还带一个车库，而且在 Waikato 呢，它还算稍微偏远一点的地区，所以它租金也不贵，一周呢只要270块钱，是不是挺亲民的，对吧？那么现在这个房子是怎么了呢？这个房东就说，他说他在2007年的时候就把这个房子租给了这个房客算是一个长租的租户，这都10多年了。是一开始呢也都是岁月静好，大家相处的特别的融洽。然后忽然间呢，这个房东就有一天就发现这个房客呢交了个男友这个男友呢年龄稍长，新闻当中没透露到底长到什么程度，反正就说年龄挺大的。从他交了这个男朋友之后，就开始开派对。天，彻夜无眠的开派对，然后后来又加上什么呢？这俩人不仅开派对，他俩还吵架，吵的就开始动手了。动完手之后就开始砸房子了。那你看我们现在看到图片里头，这个厨房这边有一个橱柜，那上头这个窟窿，我估计就是一生气一脚哐踹过去就踹碎。你这个窟窿算什么呀？就后来说这个房东就说了，他说他实在是忍受不了了，说怎么办呢？他就让这个房客你们走吧，按照现在新西兰这不还没改法嘛？没改之前是说你要给房客90天的 notice 嘛，一个就提前90天通知人家，你就这个房客就可以搬了，你就可以把租约收回来了。结果出现的状况是什么呢？可好，这告诉他们你们要搬了，那才是真正灾难的开始。就在这90天里这个房子被糟蹋的呀。等到房东真的去收房子的时候，看到最后这个房子已经变成什么样，就看画面的朋友能看到地毯说是像混凝土一样的坚硬。
墙上有100多个大大小小的洞，哎呀，在墙上没有洞的地方全都是涂鸦，所有的室内的门全坏了，没有一个能够正常开门的。然后说家里的电力还有取暖设备也全坏了。然后说到这个取暖，说房东啊气得要死，说这个就是在这90天的快要让他通知他搬走的这90天内，这房客还曾经类似于像威胁过他，就说我要把你告上仲裁庭。原因是什么呢？是家里没有取暖设备。但是其实是什么？这取暖设备是他自己弄坏的。哇，那这个应该有证据可以证明的吧？对吧？对呀，这么长的时间。所以最后呢，这不好不容易就是我们中国有句老话叫请神容易送神难嘛，就是求天拜地的啊，总算是把这个房客送走了。送走了之后呢，因为他已经当了30多年的房东，所以他知道如果走仲裁庭的这个程序的话，既耗时，他可能又其实收不出来太多的钱，所以他一开始本来打算就算了，自己就忍了，就修。结果修，他还不敢就是说请那个外边的工程队来修，太贵。自己能干就自己干，自己能干就自己干。72岁就开始修这个房子，也是不容易，这老爷子。就是自己能修的就自己修了，修不了的就找人修，最后花了2.5万纽币。哇！然后呢，这就1-2个月过去了，这个房东啊就越想越气，他说这样不行啊。这不是说钱的事儿啊，这我憋屈啊，对不对？他当时他自己把那个取暖设备弄坏了，完了还赖我说我弄坏的，他说这不行，我一定要为自己去发声，所以他就最终还是把这个房客告上了仲裁庭。但是他心里清楚，他说仲裁庭不会判这个房客赔太多的，所以他根本要求赔偿就没有要求赔偿2.5万。他当时要求的就是，首先你得把拖欠我的房租还我，是，然后你要把那个磅金就是 bond。要退还，还有就是说，他要求房客总共是支付5000块钱的赔偿金，这5000块钱当中就包括了墙上面的那些洞，对吧？修补啊，还有包括了你这个整个的所有的门全坏了，对吧？我要换一些新的门，所以统计下来，他只要求房客赔偿5000块钱，这不算过分，这只是他花出去钱的1/4，对，不对，1/5，他花2.5万嘛，他这只要求赔偿5000几这样的一个纽币，结果。最终，仲裁庭判的是什么？房客是要退还磅金，除此之外，只需要赔偿50块钱，50块钱呀！这还不够买几盒钉子呢，不够买腻。我的意思就是说，干脆就别赔算了。你这50块钱买给谁呀？意思你说对吧？这个感觉，所以这个房客在这件事情不是房东啊，就听完了裁决之后，他说哇，我真的是无法接受，而且他说。最令他无法接受的还是什么？就是这个听证会结束了嘛，他们就都出去了，就都走出那个仲裁庭。然后这个房客呢，冲他一笑，他说那个脸上就写满了炫耀，怎么样？哎呀，这个真的是太气人了，所以大家就接着很多人就问了，那说到底仲裁庭为什么？眼看着这些东西是他破坏的，怎么就只赔了50呢？所以这件事情，接下来我说的话才是真正要提醒大家的。为什么这个房东最后吃了这么大个亏？就是因为他没有这个房子之前的照片啊，所以没有原貌是什么样的，没有证据，没有证据。而且按照新西兰的这个租赁法。是你房东要提供证据证明这个房屋是房客破坏的。别人没有什么搜查，什么举证啊，或者说警方就没有，是你房东要负责提供证据，而他提供不出以前房子的照片，换句话说，你就不能证明这个破坏是由你房客造成的。这个实在是有一点怎么讲呢？你说这个事儿他在理，但是根据法庭的这个判决，又好像觉得。他确实是有一点提供不出来这种证据的话，那法官这么判好像也说不过去，就是说也无可厚非这样的。对，这不是法律要求的嘛？而且他不说那个一般房东会去检房子嘛，就检查房子。对，他呢也因为70多岁了，年龄大了，而且你想，我刚才不是说这个房客也在这住了10多年了，所以他就没有那么频繁的去检查，还是太信任这个租户了。然后双方谁也说不出上一次检查到底具体是什么时间。当时屋况是什么样子的都说不出来，所以仲裁庭只能说，那你没有证据，我就不能判。
这个租户真的是，一个是租户有点过分，第二呢，这个业主啊也是有一点粗心大意了，或者太相信别人了。但是小娇之所以昨天没说完，今天就还想说不行，这个必须要说，也是为了给我们这个广大的听众和观众啊，如果说咱们当中有这个租户朋友的，在这方面一定要提神，也一定要留神，提高警惕啊。就是说该留下的一些证据，比如说照片呀，甚至说视频呀，现在你拍一些也很方便。那你如果说咱们都不愿意出现这种情况，但是如果说万里有个一，真的是出现这种情况了，您去索赔也好，最起码从法律上能够给你一个有力的这样的一个证明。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们说的不是说房东到底有多惨，已经没有意义了。我们说的就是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法律既然这么写的，那我们就要自己保护好自己。是的，时间关系，我们稍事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你好 ，Lisa, come look. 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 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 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 大成电器为顾客提供物超所值的家用电器，专业品质、亲切服务，让顾客买得放心，用得安心，生活更舒心。欢迎莅临我们奥克兰东区展厅，092173888，2173888。在 Snowberry， 我们正在新西兰创造真正有效的天然护肤品，并已通过黄金标准临床试验证明了这一点。Snowberry 让自然与科学完美融合。富家安橱柜专业打造厨房、卫浴、衣柜产品，设计精美、实用、大方。富家安橱柜用心守护您在家的每一个角落。电话092652969，2652969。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非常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Fraser Road Greenland。Resin 10月促销活动正在进行 ，Resin 高级油漆和木材着色剂75折到7折优惠，墙纸7折优惠，粉刷用具75折优惠，让 Resin 祝您省大钱。立东换汇，诚信、安全、可靠、保密，加上专业的理财经验，欢迎来电5228698，5228698，门前有大量停车位，地址1号 Kenneth Street Newmarket。GPOS 世博商务20年软件开发经验，拥有数千家客户。GPOS 智能超市管理系统、餐饮系统、移动支付、网络销售。GPOS 世博商务带你进入商业管理的信息时代。电话6388288，6388288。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66，096230366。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 Panda TV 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周三早上9点半，熊猫电视台 TV 37和 FM 90.6以及网络频道同步播出，敬请关注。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依然是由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还剩下这一节还剩下几分钟的时间啊，我们快速的也把这条新闻跟大家说了。从周一开始就在说，一直在不停的发酵，就这件事情我也是不明白 why。
怎么就是试卷弄不对？这个在我们就说像我们一个高考制度这么发达的国家来说，你就觉得不可能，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对不对？那考卷你除了正常出题之前，你在印的时候应该是经过很多遍的校对才对呀，是呀。那这么大的这个错误，关键问题不是它不是印错了，比如说它不是说它印刷的时候错了，我知道，就是说你这个内容，你比如说我们。打个比方啊，我们看到的报纸啊、杂志啊这种印刷的这种东西，它上面出现了一个错别字，那肯定是你校对的时候就没有对好嘛。是的。那你文件是什么样的，你印出来就是什么样的。所以现在呢，就是 NCEA 的考试，这不又到期末了吗？又错了，又是数学题。这咱就是不懂了，怎么他就会做不对呢？就弄不对出题的人。所以这次呢，又是很多学生，据说啊，总共会影响到有3万多名的学生都参加了这个考试。最后呢，有很多的学生都说这道题不对。他其实这道题呢，就是错误没有很严重。他是就是简单跟大家说一说啊，他是怎么道题。他就是告诉了一个就类似于像长方形的一边，然后让你求面积，我就简单说啊，肯定比这个复杂。结果呢，就是做完了之后，你会发现得出来的那个结果是一个非常细长的长方形，就是按照他给的那个数。结果那个图上呢是一个胖胖的长方形，所以很多学生就会觉得，哎，是不是我算错了？对，你知不知道？这很容易误导人。然后再往下一个，就等于说第二个小问题算出来，短边比长边还长。它就等于说，虽然说这个数学，如果你要是不看形状，你不想它这个长方形，你只是做一道代数题，它是没问题的。对。可是你一画图，或者是你一往下做，就跟比如说是真的特别学习特别好的，或者是观察力特别强的学生，就会注意到不符合，这是有冲突的。有冲突。所以这道题反而影响到的是那些学习好的，可能学习不好的就没在意，或者是怎么样的就过了。所以老师也说，他说这道题呢，并不会影响大家的分数，但是也的确会有一些学生就在这道题上花了很长时间。这是个脑筋急转弯，对吧？就类似于这种感觉，就说，哎，是不是我在这道题上花了很长时间，但其实是这道题本身出现了错误。所以这件事情出现之后呢，我们就听到国家党的教育事务发言人就在那边说了，就说这得查呀，这已经是这近几年来第4次还是第5次出现错误。要不就是数学错误，要不然就是什么几何，就反正就这一类的统计，能不能出的合理一点？对，怎么就不能审核对了？这个题目难道没有人做过吗？这个我觉得应该是你从校对的角度来说是不难的。题目出来，你总要有人，你首先这个题你要合理，你要成立才对。对，而且这是期末考试啊，要算人家高中升大学的成绩的。这么重要的一个考试，然后你多次出现了类似这样的问题，我觉得真的是从教育部门来说说不过去。这次还是能解出来，上一次出到的那个题根本就无解。然后你知道教育部说的是什么吗？NCEA 直接就说了，如果这道题学生们答的是无解，那他会得很高分。这不就是脑筋急转？你这是考试吗？这是啊，你这个比有的用人单位你这种面试可能还难吧？你说这是不是在开玩笑呢？真的是开玩笑，岂止是开玩笑，简直是开玩笑。我记得原来我看过有一个这个图片啊，上面人们说那个就是反正也是一个几何题，就是说如果这个什么长是多少，宽是多少，然后高是多少，然后有学生答不出来，直接在图上画了一个，就他画画特别好，他画了一个手，就手指头比划这样，大概这么长，然后就直接画在试卷上，然后居然还给分了。所以我觉得这种以后咱们的考试都要照着这种路子来走吗？怎么能让人学生还跟人家说，如果你要是说这道题无解，那证明你聪明，所以我给你高分。明明就是你出题出错了，好不好？是，咱就不要再这么欲盖弥彰了，是吧？有错误要及时承认，这种东西就跟咱们算题是一样的，我算错了就是算错了，对吧？那你在然后对，说到这儿，NCEA 还解释了，他说为什么会总错？他说就因为这个卷子总改的。越改可能就是我去这些理由，我觉得反正我是不接受的，真的。然后这是数学的问题，说这一次英文也有出现一个问题，这个倒不是说会影响到学生的考试，他就说这个是国家党的类似于像什么农业事务发言人吧，就之类的，他就说什么呢？他说这个在他的英文考试题当中，就有一道题是让大家呢去论证如何来解决现在新西兰的环境问题，而在这个题目当中就明确说了，说现在在新西兰有2/3的受访者都认为农业是造成问题的主要根源，而且他还说了，说这个农业是造成了很多的，比如说河流污染的主要原因，然后让学生们呢去论述如何来解决这个
现象，来提供一些改变的方法。这是一道类似于像英文的题。所以它的这个题目的设置就是潜移默化的告诉你，环境的破坏跟环保主义和农业都有关系。那大家就会觉得说，那你既然题干里面有这个，我得照着你的这个方向去写呀。或者他就说，你这是用题来给大家就是洗脑呢，就是让孩子就认为这个东西是农业造成的。他说，那你这个也太不严谨了吧，对不对？对，一般我们印象当中这个题都应该是具有两面性的，你从你自己认为对的这一方去答就好了。比如说你设置这个题，你认为农业跟现在环境的这个变化有没有关系？你这么问，对不对？这个问是可以接受的。所以你说这考试，哎呀，我觉得学生们也是真不容易啊。好了，时间关系啊，因为已经到了9点30分了，这条新闻我们就说到这儿。回来之后，我们进入到快乐的宠物时光。我是慕斯，我是健康睡眠系统，我的使命就是为地球上的每个人铸就美梦。你可以在遍布全球的3600多家专卖店看到我，感受我。越来越多的人因为我而得到精彩的健康睡眠体验。生命因梦想而伟大，那么就让我来铸就你的美梦吧。慕斯奥克兰店321世界睡眠日促销活动进行中，欢迎进店咨询详情，电话0941543368 0941543368。玉山出新品了，最新推出的 Ushi 乳酸菌饮料，完全不含脂肪，还能易促进肠道健康，喝起来酸酸甜甜，让您一整天都有好心情。还有 Ushi 水蜜桃味冰红茶和 Ushi 芦荟饮品，大颗的芦荟果粒好好嚼，让您根本停不下来。这个夏天，快来尝尝我们全新的 Ushi 家族吧！玉山之父，你我之福。公司地址43A Lady Ruby Drive East Market， 联系电话0927235519 0927235516。大成电器为顾客提供物超所值的家用电器，专业品质、亲切服务，让顾客买得放心，用得安心，生活更舒心。欢迎莅临我们奥克兰东区展厅092173888 2173888。您想到汇率高低，我们想到未来趋势；您想到全球商机，我们想到支付方案。您想到业务高效运作，我们想到外汇对冲避险。KVB 昆仑国际向您所未想，决胜千里之外。企业外汇及财资管理专家 KVB 昆仑国际。新华移民留学专注专业个性化，敬业高效18年。新华移民留学电话3798181，移民留学就找新华。周一聊天室带您尽览天下大事，新闻事件深度解析，全球消息尽在掌握。一起相约周一聊天室。每周一下午4点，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同步直播，敬请关注。是故乡吗？还是远方？在不曾抵达的风景里，百年一瞬，终与您重逢。由平安旅程携手Panda TV37隆重推出的旅游类专题栏目《平安伴你去旅游》，带你上天入地、下海观山，了解旅游的方方面面。每周五下午5点到5点半，Panda TV37 FM 90.6同步播出，敬请关注。石围鲜酒家，老字号的粤式餐厅，天天茶室，精美点心，推陈出新，特色小炒，时令菜式，喜宴寿桌，社团宴会，欢迎预订。530号 Princess Road Rainman。这里有新闻资讯和您最关注的时事热点，这里有家长里短和您身边的人生百态。新闻不止一面，生活所以精彩。朝闻天下，新视野，新感觉。朝闻天下 On Air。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和收听的是由Panda TV37以及 FM 90.6正在为您同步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志鹏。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又到了宠物的欢乐时光啊！但是大家可以看到，今天呢，我们的直播间里少了一个人，只有Joy自己来了。Joy呢？
Joy 去生宝宝了。本来我们今天昨天还在那个就说好我们4个人一起上节目，结果人家就是非常喜讯来了，对，但是本来原定的计划也是今天下了节目之后差不多就可以去准备了，但是稍微提前了这么半天，计划总是赶不上变化。不过我不知道现在Joy是不是有时间在听我们的节目啊？祝一切顺利吧，是吧？然后接下来的时间就是好好享受一下这个生产之后的假期啊。当然了，正好也赶上我们的这个圣诞节。说到圣诞节，最近咱们这个Park Avenue 我们的这个预定情况怎么样？我们Park Avenue现在预定的情况下，猫的那个住宿是完全预定满的。然后狗狗的预定呢，只有少量可以预定了。所以到时候我们还是提供客户呢，如果您想要预定的话，可以提前去参观一下。如果您觉得满意的话呢，我们可以再进行。要尽快预定，尽快决定好，因为现在确实位置不多了。然后呢，我们春节的预定也是中国年的预定呢，也是开始接受预定了。如果有需要的朋友，一定要提前赶紧考虑一下，因为位置真的是有限，希望大家抓紧时间。其实这个我不太清楚，就平时的话，像宠物的这种寄养是狗狗的比例更高一些，还是猫跟狗差不多？其实应该来讲的话，是狗狗的比例比较高一点，对，因为猫的话，其实有的人就会觉着说，我不是特别常出门的话，可以在家里也是可以的，3、2天给它放好吃的。但是狗狗可能就需要有人的看护、陪伴，还有那样。因为原来我不是去过咱们那边拍节目哈，然后咱们那边有一个专门的，也是很大的一个来看管猫的这个区域，对，是最多里面咱们能容纳多少只猫？应该是20-30只猫是没有问题的，20-30只猫，对，所以而且猫好像相对来说，它们能够给我的感觉，它们能够自己照顾自己，对它们比较独立吧，相当于是我们人主要是进去帮它们放一点水。放点食物，有时候可能进去看一下他们自己，就是说活动的情况，然后说给他们定期打扫卫生，这样。其实猫有的时候并不是很想让你陪它玩，它就想说 leave me alone。这个是因人，不是这个是因猫而异的，你知道吧？就是上次我去拍的时候，当时猫舍里面是有几只猫的，但是有1-2只就明显感觉出来这种不要理朕的这种感觉。但是有那么1-2只呢，有一个小猫毛长长的，长得特别漂亮，然后它就在那儿慢悠悠的向你靠近。然后他是想让你要给他饭吃，没有，就是试探性的，然后想跟你去玩耍一会儿。然后因为我也比较喜欢小动物嘛，所以当时我去摸一摸它呀，给它挠下巴呀，小猫都很喜欢挠下巴，它们挠一挠就很享受那种样。所以就是因猫而异了。所以说猫和狗啊，真的是性格决定很多事情。是，但是狗可能相对来说，就每一只需要陪伴，而且它不仅仅陪伴，它可能需要你带它去玩儿，对，是吧？它需要很多活动的时间，对，是，所以相对来说会多。咱们这边如果说到圣诞节期间啊，整个这个狗舍都满员的话，大概能有多少条小狗？应该会有接近200只狗，差不多。那么多？因为我们有其他的，不光是单间嘛，还有别的，就住宿的那种可以提供，对呀，所以还是需要客户自己去提前参观的。如果觉得满意的话，可以过来预定。这个因为去年的话是大狗的话，是圣诞节期间啊，是应该是到100只左右了，快。就是那个场地，您过去参观的时候有看到，对吧？就那个场地会有那么多只狗，我们有2-3个员工，主要只看大狗，3-4个员工。我当时去的时候，因为那会儿啊，也是不年不节的，就工作日啊或者什么的，就是当时过来寄养的人不是特别多，但是也只有30-40只。对，也是你知道我们拍的时候，我们摄像师不是胆儿小啊，就是也是首先我们Park Avenue是出于从安全的这个原因去考虑，说这么多狗可能跟工作人员比较熟。但是如果你们突然陌生人一来的话，不知道他们反应会怎么样。然后我们在外面就是，哎呀，真是扒着栏杆在那儿看呀，就是好多狗在里面，就觉得已经很热闹。那会儿也就是30-40条，是你要200条都全在一块儿的话，那也是他们很开心的。你以为那狗是去夏令营的，那他们是去度假的。对，真的是这样。当然，就是我们说 Park Avenue 呢，虽然说我们听起来数量是很惊人，但是他们还是提供了非常好的照顾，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
我们说这个主人愿意放心的把自己的猫猫狗狗留在那里，他们会每天做定期检查。你想人家还做吃的，你的狗还可以在那边改善一下伙食。对，我想说的尤其就是在吃的这一方面，因为我们在这个宠物的食品包括零食方面是很专业的。就现在的话，我们在这个宠物的食品方面有没有什么这种未来的一个计划呀，或者发展目标这样子？因为我们都知道那个宠物的这个行业非常多元化。在吃的方面呢，我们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市场上流行的都是预制好的那个咱吃的那个主粮还有零食。对。其实现在呢，在那个欧洲啊或美国一些国家呢，就开始已经开始流行了，就是说给宠物客制化它的餐饮。所以这是就是一个比较高端的那个行业还有服务，需要定制了。对，定制，对，需要有那个大数据的支持，也需要我们有物流的配合。我现在都没吃上定制的食品。我们公司未来的发展方向，可能是往那个方向发展，因为这样。这也是一个比较高端的相关的。比较高端的。其实怎么叫定制呢？就根据他们什么定制呢？因为其实你看啊，人出生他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基因，狗狗跟猫猫其实也是的，它天生有自己自带的那种基因，所以它自带的基因可能对于它餐食啊，对于营养的需求啊都是不同的，所以我们要根据狗狗不同的年龄段啊、不同的饮食习惯啊之类的，给它去定制化它的那个餐食。不过这个倒是，比如说品种，你像有的狗，它可能比如说它容易关节或者骨头有一些什么问题，那你可能在饮食当中就要注入这一方面，就要补钙呀。那有的可能不需要，对，你像它有的可能说对于红肉、白肉过敏了，我们就可以根据它的这个习惯嘛，根据它这个方面的那个问题吧，我们就可以它定制化，它需要吃什么东西，给它搭配好它的营养。那还可以送到家的吗？可以送到家。未来是想发展成这个样子的，但是可能这条路就是比较漫长吧，应该是因为现在的现在的那个趋势，现在的目前流行的还是预制好的，就大家直接去超市啊，或者是宠物店买回来的那种那个数量。对。但是刚才您说那个欧美已经开始在做，对他们已经开始在做了，已经是。所以未来的发展的趋势一定是往那个方向发展。那像如果是定制这种的话，它的形式还是像我们现在买到的，比如说这种颗粒的这种猫粮、狗粮这样吗？还是说也会有一些变化？应该会有一些变化的。那就定制了嘛。那人家想吃，比如说要鱼形的，你就鱼的形状。我就举个例子，我想吃鱼形的骨头，这个之类的。但这个定制会不会就价格相对来说会？价格应该会比较贵，因为你想，如果定制化的每个猫猫它每个阶段、每个狗狗什么阶段吃什么东西，都是要有数据支持的，不能说是我们只是说它怎么样就给它生产，肯定要有数据嘛，依据它每个生长阶段需要的东西、需要的营养，给它那个。其实这个就是要结合你身体检查，比如说你这段阶段是怎么样，人家真的是根据数据再来，不是说比如说你是 German Shepherd，我就按照 German Shepherd 的成长规律来定，每个人的情况给他特别的对，每只狗的特别定制。突然就把我比成了德国牧羊犬了，开个玩笑啊，开个玩笑。对，这个其实真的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发展方向。另外就是说，按照以前我们最传统的这种饲养的方式，或者说这个比如说宠物的口粮，它也就是有这么几种分类，对，但是呢不能满足到具体的，比如说真的是尤其是有一些特殊情况的，那就很难完全去满足。其实我们就说嘛，什么产品的出现都是有需求。那么是不是你们也听到过类似的这种主人们的需求，他们想要这样的？其实在新西兰这边呢，也有很多客人问我们要生粮。生粮也是未来以后发展的一个，就是在宠物行业发展的一个方向。因为生粮呢，它其实是低温生产的，其实更大程度上呢就保留了它原材料的营养在这个食物里面。就是说，就像有的人，所以就是因为新西兰本身呢，它就是对这些肉的产品就是比较的严格，对，所以呢就是比较符合我们做这个生粮生产的这个要求，所以有很多客人就是说问我们，就是说以后未来可不可以提供生粮，这也是我们公司以后未来发展的一个方向。应该是，如果我没理解错的话，是不是以后猫猫狗狗都吃上刺身了？开玩笑，刺身是，但是我也听说很多，就听过很多人家就说本来这动物吃的都是生的，哪有动物会自己把肉煮熟了吃熟的，或者吃做成各种形状，对吧？这个其实都是为了满足人。
而他们其实对他们好的，或者他们生长符合天性的，就是吃生肉或者是生蔬菜，或者是生 whatever， 就是生的。生蔬菜那是喂肚子的，是吧？但猫猫狗狗还是以鱼啊、肉啊这些为主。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也会有一些问题。这一节我们不一定能聊得完哈。但是就是说，比如说这种生粮，它在生产和运输的过程当中，肯定各个环节都要比我们这种预制的这个要求更高。因为我们基本上现在市场上流行都是干的，干的它其实对于储存的条件啊、运输条件就稍微的相对来讲是低一点。你想生粮的话，它就是低温储存的嘛，所以到时候可能对运输生产的要求啊都是比较高的。而且生粮它也是配置粮，它是有配方的，不是说不像我们超市说直接买回来给狗吃，不是那个生粮，不是那个生肉之类的，不是那样的。那种生肉呢，就是说需要买回来需要高温处理，高温处理其实就是破坏了它食物本身的那个营养嘛。对，所以我们这个生粮是配方粮。那你看还得吃刺身是吧？对，还是得割过配过的。对，所以整个的这个如果说是生粮的话，它的各个环节要求真的是非常严格，所以也对这个生产的企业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这样吧，时间关系啊，我们已经到9点45分了，先稍作休息一下。那一段广告回来之后呢，我们接着跟 Zoe 继续来了解 Bark Avenue 他们的好吃的。一会儿见。Able Music 专业钢琴及器乐学校，12年老字号，分校遍布 City 皇后街、Epson、Botany、Henderson、北岸、Mount Albert，1对1授课、集体课，强大师资，各种乐器比赛考级，免费乐理课，电话444-6888。在 Snowberry， 我们正在新西兰创造真正有效的天然护肤品，并已通过黄金标准临床试验证明了这一点。Snowberry 让自然与科学完美融合。奥克兰教育中心成立于2001年，从小学1年级到13年级，课程辅导、教育咨询、升学规划、升医学院、留学美国、英国。优秀是教出来的，孩子成就最好的自己就是优秀。张老师的团队值得您的信赖，电话0962303366，0962303366。你好 ，Lisa， come look。哇，这不是天空塔旁边新建的综合大楼吗 ？Yes, the view is just beautiful。真的，不但可以看到天空塔，还可以看到整个海岸大桥。You sell them, Lisa。来吧，如果你想拿到最新的图片、价格表、宣传册，现在就给我电话022-1948-160，022-1948-160。Go, go, go, call Lisa quick。大成电器为顾客提供物超所值的家用电器，专业品质、亲切服务，让顾客买得放心，用得安心，生活更舒心。欢迎莅临我们奥克兰东区展厅，092173888，2173888。平安旅程，新西兰华人的一站式旅游服务团队，提供特价机票、定制旅游、度假套餐、旅游包车，1周7天，每天12小时，竭诚为您服务。详情咨询，请立即拨打2823939，2823939。GPOS 世博商务20年软件开发经验，拥有数千家客户。GPOS 智能超市管理系统、餐饮系统、移动支付、网络销售。GPOS 世博商务带你进入商业管理的信息时代。电话6388-288，6388-288。这里是新西兰，传说中的长白云之乡，神秘的中土世界，更是当仁不让的人间天堂。这里妥妥成为了旅游达人的打卡圣地，因为天生丽质那是不用说了，后天的努力保护更是不能少啊！面对严峻的生态考验，我们一起在行动。新西兰环保部联手潘大 TV37，共同打造自然生态探秘节目《绿野新踪之 Doc 自然说》，带您深入森林，探索海洋，寻访珍奇，遇见更精彩的新西兰。还等什么？准备好行囊，和我们一起出发喽！周3早上9点半，熊猫电视台 TV37和 FM 90.6以及网络频道同步播出，敬请关注。这里有新闻资讯和您最关注的时事热点，这里有家长里短和您身边的人生百态。新闻不止一面，生活所以精彩。朝闻天下，新视野，新感觉。朝闻天下 On Air。
好的，欢迎回来。今天的最后一个时段啊，依然是跟我们来自巴开维牛的老朋友跟Zoe我们一起聊聊宠物，是吧？这个宠物其实真的是话题聊也聊不完。而且关键问题就是新西兰人有宠物的比例太高了，对，是吧？对，高，对。我相信在你们那边应该有很多的这个，就我们所谓的宠物主人，不夸张的说，那真的是非常上心的在照顾着自己的宠物啊。就刚才我们就说到了一些食物上的新趋势，比如说这个以后可能有定制的，对，有这个生食的、生鲜的，叫萨西米。那么除此之外呢，其实在这种住宿上也会有一些新的趋势，都是朝着越来越定制化的这方面走。对，因为其实现在本身给宠物的服务就比较多元化了。其实现在现在市场上已经有就是说宠物心理沟通师，就比较类似于玄学了。因为你想宠物它又不会讲话，就是怎么跟它沟通就比较对。心理沟通是比较重要的。我以前是看过，好像是日本那边做的节目，就是有那个专门，比如说猫语啊，或者是犬语的。不是真的有人学，真的有人在做这个。因为未来肯定是这个职业肯定是越来越。我的妈呀，养个宠物都上升到心理健康的层面了，我就觉得有。但不过这个倒是真的，他们是有心理。就是活动变化，是你包括有时候可能我们家里养个宠物，回家以后看着你啊又摇尾巴又撒欢的那种感觉，其实也是因为它有人说有的比较聪明的狗狗，相当于比如说5到7岁的孩子的智商，真的是这个样子，是可以跟它沟通的嘛。但是我就特别好奇，其实有聪明的猫猫狗狗是不是，尤其是犬类啊，是不是也有比较笨一点的？有，就比较木讷嘛，你教它东西，它可能学的比较慢，就是不能说它。叫笨吧，因为就跟人一样，其实跟孩子一样，他不能给他分。你说你笨，只是他可能在某些方面他接受的程度比较慢一点。我从您这一句话，我就能感受出来，真的是上升到心理健康的层面了。所以除了这个还有什么呢？比如说我们可以去，我们之前有去过那个大型的展会嘛，有看到有给那个狗狗或猫猫做那个 SPA 的那种水疗缸，比如说你可以做温泉浴，可以做牛奶浴，水疗缸之类的。这样的话，因为我们知道狗狗经常跑嘛，喜欢跑，所以它可能对于关节啊，那倒是，它的时间久了会比较有问题。所以如果是在水里面运动的话，其实可以有效的缓解它的关节的问题。我有看过，就是纪录片，它是说那个狗狗的关节就非常不好，但是你得让它运动，不能不动，所以它就把它放到浴缸里，在那跑步机，是这样的。狗的那个浴缸里的跑步机。哎呀，特别想知道在浴缸里头跑步是个什么感觉。但是所以说这辈子说赢了。我们Park Avenue可能也是会朝着这个方向去试，应该是会要以后要进这个机器到我们的那个Park Avenue里面去，因为给狗狗提供的服务嘛越来越人性化，是咱的宠物的主人呢也是希望咱的狗狗过的每一天都很快乐嘛，所以我们作为这个服务者嘛，希望也是可以给这个所有的宠物提供更好更优质的服务。而且我是真的就是以前跟那个 Joy 聊的时候也说过嘛，就说我们的这些宠物主人真的就像他真的是非常认真的希望能够看到这些狗每一天都在干嘛，很开心，对，每一天都希望如果我有事情把它放到我们那里嘛，就相当于说他们相当于狗狗去上幼儿园了，在我那里叫上幼儿园，然后希望我看到我的宝宝每一分钟是怎么成长的，对，还是希望做到这样的，希望陪伴他每一分钟。你说现在养狗狗真的有时候我感觉比养个孩子都精致。你知道我曾经有一个朋友，他开玩笑说他的狗狗的就是他养的狗是那种立起来耳朵的狗，但是小的时候那个狗的耳朵都是这样趴着的嘛，他到某一个睡醒了或者某一天他的耳朵会竖起来，所以他就说就像孩子看孩子有没有什么变化一样的，他就说我就希望我每天早上都要看一眼，我一定要第一个看到他耳朵竖起来。结果他就是某一天，结果他起晚了，是她的丈夫看到了，然后他就记恨这件事情，记恨了很久。他不是第一个看到他的狗的耳朵立起来的人，哇，真的是有这种故事出现的，很有意思，非常爱他们的宠物。对，关于这个宠物呢，其实一方面是话题多，另外呢，通过刚才Zoe的介绍啊，发现现在这个服务的种类真的是五花八门，而且从日常的吃喝拉撒到心理的这种建设啊，心理的疏导啊，包括我们很多的这种能够考虑到的对它的这种健康起到积极作用的这样的一些设施也好，甚至说是一些这种我们可能一时半会儿咱们人类都享受不到的待遇，在宠物身上，当然这都是能享受到，只是看你要不要花钱去享受而已嘛。是啊，就是说我们指的是就是普遍来讲的话，那是吧？咱这会儿就不聊这布隆伯格的事儿，对吧？但是
聊到这个宠物呢，其实可能大家也都是比较关心的，在现在这个阶段啊，尤其是假期快到了，有的朋友早早的就做好了打算啊，把自己的这个宠物在假期就已经安置好了。那有的朋友呢，可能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吧，现在才来得及去做。那如果说是现在想要跟我们来进行联系，或者说预定啊，因为我们不是还有少量的位置吗？对，是的。那我们现在主要的联系方式能不能给我们讲一下？可以。拨打我们中文客服的电话，也就是我的电话02204361123与我联系。到时候我们可以预定，我们提前呢给狗狗做一个那个性格测试，然后提前去参观一下我们的住宿的情况。到时候您尽快决定，因为位置确实不多了。是。我们现在就是在画面上看电视的朋友就可以看到，我们当背景给大家放一放，这就是 Back Avenue 啊，他们的居住环境，对吧？你的狗狗的居住环境，你看有专门的人是每天陪着他们去玩的，对，所以你们也会分开，就大狗跟大狗玩，对吧？一般是这种情况分开的。而且他们场地是真的很大，你有场地很大，对我有去，而且就感觉这个狗狗在里面真的是很快活啊。虽然有时候你离它近了以后，尤其是大型犬只，你是有一种那种就是自然的那种恐惧吧，稍微有一点。但实际上你看我们画面里面看到这些狗狗也都是性格很温和，而且在里面就是憨憨的那种跑来跑去的那种感觉是很棒。而且小狗，你看我们这就是啊，这个 Back Avenue 的工作人员在做日常检查，因为这个你很难，因为他们也是真的不会说话，所以说你要了解到他们身体状况怎么样，还得真的靠每天的这种检查。对，所以这个也都是每天很细致的必做的这个工作之一啊。是。这个真的是挺好的。那它就是我们刚才提到，除了 Back Avenue，不是我们也有自己的食物嘛？这个 Alpha Pets 是不是在这边住的狗狗们也可以试试尝尝？可以，对，如果您决定好入住的话，都是会给您送一个 Alpha Pet 大礼包，就是各类的产品都有，到时候你可以带回家去试，然后喜欢什么产品，然后日后再给狗狗买这个零食吃就可以。没错啊，那另外一个呢，我们节目也会为大家赠送这个体验的代金券啊。对，现在这个活动是还在进行。只要是 TV37的观众朋友和听众朋友都可以有这个优惠，5块钱的这个5块钱的，对，是。不说着说着，你看今天已经是我们这个宠物的这个专辑当中的最后一期了，在今年对阶段性的最后一期了。今年就这样就这么欢欢乐乐的结束了。是。所以说大家呢还剩下反正我们节目结束了，如果大家想要去体验的，还可以提我们的名字拿到代金券啊，我们就是继续给大家来提供这样的一个服务。不过呢，就是如果要是想要看刚才这个Zoe也说了，除了我们说圣诞和新年假期之外，现在春节假期也要抓紧时间预定了，是的，对吧？如果说这一波没赶上的话，春节这一波可要提早了，而且春节又早。对，今年非常早，对，今年1月底就。我们的这个联系电话02204361123，打电话联系，或者是直接到现场去看一看，这样也是更方便。是，好了，那么再次感谢Zoe的到来，那么当然也是最后一期了啊，祝你圣诞新年快乐，也祝主持人还有我们的观众朋友、听众朋友圣诞节还有春节快乐。好的，祝大家，谢谢大家。那今天节目就是这样，咱们明天再见。